千年的孤寂，煞来予梦拍醒。特殊的香味，不是靠我来提醒。为着一个气味，决定了我出发的初心。换世界旅行，一直到我拄着伊，大鼎内底面线放开，掺着颜色，吸引着我的心，紧注意。红仔来吃，只有一片土地香味，真干事，敢有需要搁提起？夜头看起这世间的匆匆，搁真情的是世界已经变化，原来人间有上自在变拢是。不管未来搁会改变啥物，只要原在我的气味原在，这就是我所希望的梦境。千年的孤寂，煞来予梦拍醒。特殊的香味，不是靠我来提醒。为着一个气味，决定了我出发的初心。换世界旅行，一直到我拄着伊，大鼎内底面线放开，掺着颜色，吸引着我的心，赶紧注意。红仔来吃，只有一味土地香味，真干事，敢有需要搁再提起？夜头看起这世间的匆匆，搁真心的是世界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有上是在我面拢是。不管未来搁会改变啥物，只要原在我的气味原在，这就是我所希望的梦境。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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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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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清风下过面，巷仔灯火冷，孤身这多年，才来拄
着你，今日的后声，千里传到这，海海人生路，谁人来听惜？亲像我安尼，人人会当幸福，祈求一家有希望，我拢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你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今日的后声，千里传到这，海海人生路，谁人来甲咱听惜？亲像我安尼，人人会当幸福。祈求一家有希望，我拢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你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听头来为着伊，我甘愿合掌长跪，直到天明。心肝内伊在祈求的摇笑声，亲像我安尼，人人会当幸福。祈求一家有希望，我拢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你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甲咱守护。缘分来到你我之间，手相他，情丝乱。有影相相，无影自遮。牵一挂行梦刺强正，总是会有一天，人会看天开月影。后暗，搁遐水领配小我。自细娘娘啊，多谢你的宝贝。Hello， 大家午安安安安，我放一下 BGM 哦。看一下吼，好 ，BGM 大小你们可以帮我听一下 ，O 不 OK？ 还有我现在声音的状况，我现在完全不晓得我声音品质如何，邀请你各位大大帮我们听一下。说有啦有啦，我刚刚因为出去洗那个，好不想跟你们讲，等一下，
我就不能出去手洗内衣一下吗？我没有像什么臭男生那个什么内裤都内衣内裤就直接那个什么洗衣机就是随便搅一搅，然后有可能也没有晾就直接拿起来洗臭臭的。对，没有，我们要对自己手洗内衣裤。我想说今天高雄出太阳了，快点去洗一下。对，不对啊，我可以不用跟你们讲啊，为什么要这么诚实？太烧瞎，还好，我觉得我今天没有很烧瞎还是说我的声音品质是不是？我看一下，这样子有比较好吗？我其实不晓得说我现在放出去的声音品质如何对，因为前两天我们在录音，然后录音条的界面跟配信的界面很像也是有不一样，不过草草是都有帮我调好了，对，只是就是在那个数值转换的部分，我不晓得他有没有很聪明的转换过去。大家安安哦，谢谢知道了啊，吴昕哦，吴昕你假爸喂哦，我刚刚看到吴昕都一直在思考说那个就是台语的那个七声八调的部分有没有好难哦？可是当你越去看它，你会越觉得说你不懂台语，但是你又会觉得你稍微又更懂台语了。我不晓得该怎么解释这种状况，我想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会觉得有台语真的博大精深，真的是很深奥，然后又觉得说，就是因为这么深奥，我必须还是要努力的想办法去认识它，为了未来可以把台语歌唱得更好之类的。对，谢谢强盗报道，好久不见的猪猪，我就快变成那个。对，不好意思，我还是个人士啦，我还是个人士 VTuber， 对，我是你们的午安士，朝九晚五士，对，我只是因为我们录音就是从9月开始比较忙碌，对，给大家有影片式的错觉，我很抱歉，我们真的忙到11月底，真的啦，真的啦，对不对？对不对？吴昕的。雨生老师，你说我们应该是忙到11月底对吧？应该是吧？应该是啦，我实在是不想好小他们，但是应该是啦，应该啦。可是我12月有那个有那个完蛋，这不能讲。没有，我们录音真的11月底、12月初一定要把它完成。有时候就在金币奖之前，我们那个专辑一定要完成，不然就是开天窗。但是我们不会让它开天窗，因为基本上我们这11首歌其实基本上早就都可以上了啦，是不是吴昕？只是我们就是在那边改病，我们在吹毛求疵，我们在希望可以更好，好再更好这样。哦，觉得很不错吗？好，谢谢吴昕。有卡痰吗？哦，我每天都在卡痰，每天都在卡痰。然后命有星辰，然后培根、番茄炒蛋、西西，然后小 T 拉塞，塔瓦，然后还有马克先生、8月1号先生、泽野先生、恰恰，然后袁新初，然后还有晴天，然后福利熊，我清明刚练福利熊。我想到福利熊都会想到我在 B stage 就喊我自己砰，我喊几次了，算了，算不出来了，真的很砰。大姐已拉塞，大姐现在好，现在可以稍微聊一下，然后待会大姐应该就要休息了哈。然后妹夫上，谢谢你们，就是之前有参与我们的录音的这个计划，大佬们全部送进去，真是开心。然后汤瓦不好意思，就啪一声什么都没有，那个对，就是因为我在我们那个洗内裤要很专注。对，我们那个丝绸的内裤很柔软，不可以乱洗，所以要很专注的洗，然后就忘记了，忘记想说，我的卡夹放完了吗？好像还没洗完，然后快点再回来放那个祝声给你们听，继续回去洗。然后黑羊羊已拉散，因为越无知的人越自信，越强大的人越谦虚，你的台语越好，就会越发了解自己不足了。哦，西西，我觉得你讲到了一个点，这个点其实就是在吴昕老师或者是这些强大的人身上，我有看到，他们就对每个都跟我讲说我的台语不好。你知道吴昕他在跟我讲这句话的时候，我不知道该怎么去回应他这件事情。可是我觉得是当你在你的专业领域是很强大的存在的时候，你会越发现自己其实
会越去希望自己做的任何的专业都是更妥善的，所以会越觉得自己可能一点点没做好就觉得做不好，但是其实已经超前别人很多很多了。希望12月不要再来嘛，明年也会那个我们专辑真的11月底12月初真的要把它送出去，我们这样才能报名明年的金曲奖。对，但是12月那个12月有那个不能讲，12月有很大的，对，但是那个对，大家期待一下。黑羊羊伊拉塞，然后夜夜伊拉塞，然后还有看一下，昨天放台风假，我用礼拜6个小时走中奖还没开始走嘛？哦，我知道，恰恰做精细适合系，不要紧，我们走中奖还有2天，好不好？我们倒数2天，我也好期待哦。我们要麻烦乌星，还有大波老师，还有我们的娘娘代表迪卡屯足迹，去走这个走中奖的星光，真的是非常非常期待。还在皮吗？我超乖的，福利小福利。好，下一位。阿月饼伊拉塞，对，大佬全部塞进去，没有胖子，我又不是像你们那臭男生都不洗胖子，随便诬赖，一定不是洗胖什么东西啦，一天就要洗，是要对啊，胖次就是要手洗，然后要用那个柔软的那个洗衣精。对，就是那个强度不能太强，这样子胖次才能穿很久。我为什么要跟你们聊这个？胖次很重要，有胖次，有说那个很棒的人出来要给你说的那个很棒的人出来要给你奖牌吗？很棒的人，很棒的人很多啊，就可能在场的各位面试们，上次很爱欺负我也很棒，然后吴昕老师也超棒，大波老师也很棒，然后这次跟我们合作的各个老师们也都超赞，然后录音师很棒，然后乐师很棒，编曲老师很棒，作词老师很棒，大家都很棒，对，大家都要帮一轮这样，然后要人就听到内裤，对，因为很重要，每天都要穿胖次，所以胖次也要呵护的，知道没有？尤其是今天我们大高雄工业国出太阳了，那个胖次要给它晒一下才会消毒，然后又香香的这样，并没有强大，都打酱油。你看这个又来了，对，这个3天就学会就是7声8调的吴昕跟我讲说他不强大啊，我的天哪 ，Oh my god！ 承恩，谢谢加入39个月的猪仔专员，然后。长官你在干嘛？长官你的不怀好意的表情，走中奖超绝外貌焦虑中吗？不会的，我吴昕老师有为自己打理他的帅气外貌，我们可以期待一下我们走中奖现场，吴昕老师会怎么样带着猪猪庄严，对，葱葱胧胧庄严的进场这样。马克先生吊胃口，我不是故意吊你们胃口，因为这不能讲了之后我就原地消失，不是毕业的问题，而是原地消失。猪猪都在做什么呢？我实在是一言难尽，我实在是一言难尽啊！密友该怎么？对，真的是一言难尽啊！F4K 小精灵商品敲好了没？商品，有，好像有，对，对，没错 ，F4K 小精灵，目前确定的是那个柚子，对，上上下下。第3次的柚子，这一次会不会让柚子觉得很无助？会不会让我的小精灵觉得很无助呢？对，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不会啦，我这次真的会记得帮你们带那个餐具啦，真的。对，目前确定的是柚子，然后米娅会跟我就是算是隔壁一起，就是怎么讲？因为她有她的摊位要照顾，然后大家可以互相照顾这样，然后。猪猪很乖，我超乖的啊，我超乖。8月1号先生，大姐谢谢满40个月了，感谢胖次吗？对，你们那个胖次娃娃剩最后的5件胖次，欢迎大家把最后的胖次带回家。那个真的剩最后5只了，真的是很漂亮、很可爱的胖次。胖次是有的好吗？然后 I love 爸爸表示我出面有胖次，胖次太重要了。台语真的是。有在学的人都觉得自己说不好，所以猪猪很棒，请大家给一个掌声，谢谢，谢谢啊！我是努力追上吴昕的脚步呢，我真的说你是差一大截，人家是 Max 等级的，我这种
负2、负3等级，我努力追上。对，我真的礼拜6，然后会跟着吴昕以及大布老师还有娘娘的脚步庄严进场。对，因为这一次走中奖星光大道的主题就是转生，对，就是我们 V 圈很怕或者是很担心听到的转生，但是可能对走中奖而言是另外一个重生的一个概念，所以我觉得好，那我们既然是转生，我们就庄严进场。对，我们转生成璀璨花朵或者是璀璨的什么生物之类的，我们从一般的猪变成伊比利猪之前，我们先把这个庄严的这个氛围留在星光大道。对，走完这个星光大道，期许自己可以变成璀璨的伊比利猪。好，就这样，比较贵。主持人很棒，宇轩老师好棒，大家都好棒啊！柚子这是孤军奋战，对，就是可能要麻烦柚子，不过还好，就是旁边米娅可以互相 cover 一下。对，庄严入场，先告诉我是走进去还是躺？不用啊，躺进去的话，悟星可能不好走。但是我自己的话，毕竟可能生而为就是应该是会出现在平板的这些猪，可能是躺着也说不定。对，毕竟就是可能躺在平板上面，就是出现在平板，看说他们拿品的让我进去，就是躺进去啊，对不对？两位老师很棒，娘娘很棒，大家都很棒啊！庄严进场，加上崔唢呐进场。我觉得这样子真的是太过请呀啊！你拍谁啊？而且阿胜是高雄人他在高雄人还要就是麻烦他上去吹一下，实在是不好意思，可能要付个交通费跟那个出场费啊哈。星期五吗？啊，星期五对，我爱付死。明日やね。明日の午後何時かしら？明日の午後2時？そうそう2時から。明天有那个 YFOS 现场连线活动，谢谢大家希望我不会忘记，不会啦，我有记在我行事历。有去开播吗？啊，谢谢福利手，我有去问还好你有跟我讲，还有大家有提醒我，所以我就前2天我快点就是寄信去主办单位问说，不好意思，就是因为是 B-Tube 的关系，我可能没有办法本人过去，但是有委托就是我这边的伙伴们替我走这个星光大道的状况下呢，我的伙伴也是会连线现场的这个影像回来这样子，然后问说可以让我直播的话我会很感谢，但是如果没办法也没关系，因为毕竟我知道他们会公播。对，然后主办他们也很积极的马上回复我说，就是那个猪猪不好意思，就是因为这一次走中奖会有官方的直播，那就是希望说我们这边还是不方便让我们就是另行直播这样子。我说没有关系，我只在礼貌性问一下。对，我说谢谢你们的辛劳。对啊，感谢小妮妮，你是看到旗就想拔是这样子吗？小妮妮啊，谢谢小妮妮，就最好紧张。礼拜6要去走中星光大道，虽然说不是我走，是吴昕老师还有大宝老师以及娘娘要走，他们应该是比我紧张啊！不，很紧张的应该是吴昕，因为大宝老师应该看红毯，应该已经算是有点像在走厨房。对，他真的是很资深音乐人了。然后吴昕的话，我觉得我很开心，这次可以委托到吴昕去走，因为我觉得再也找不到另外一个更适合他，就更适合就是带着我走的人。就想来想去，我就觉得好，就是吴昕了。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这个人太适合了。对，就觉得就是一定要抓过来一起玩，结果是迫害这样子。就是我昨天跟朋友讨论要不要化妆，很焦虑，看我穿什么跟说。你看着我的眼睛说你要穿什么？道士服，我们可以是很帅气的道士也可以很帅哦。道士服真的很猛，好不好？谢谢悟仙，这是精心装扮。周姐说那种猪羊变色吗？风云变色，猪羊变色就是猪羊变色。好，对不起，我好热哦，我不知道怎么了。对，总之好紧张，就是真的要出现在走中的星光大道，然后是以 VTuber 的身份，我觉得很开心可以留下这一次的记录。然后当然啦，如果真的有机会拿上这个奖项的话，哇，我真的觉得太开心了。对，不过就是我觉得像这些东西，因为是神仙打架的颁奖典礼，真的能入围，真的就是大大的肯定。就是什么旗吗？好，就是好，不愧是小妮妮，每次都拔完之后再问是什么旗。很像猪猪也没有特别插什么旗，我很像是说，我打了什么啊？完蛋，我这一颗打了什么？很开心，我们又在美丽的午后见面了。800年见面，每个都是初见。好，也就是说，谢谢
小妮，你帮大家打了这个，你我都是初见，谢谢。我到底在打什么？哦，我是最笑聊天室，谢谢小妮妮，感谢，都已经穿道士，最后在搞笑道士了，谢谢。好啦，我先辛苦你了，也感谢你愿意帮猪猪去走。然后紫米讲啊，是猪猪出没时间，好，谢谢水灵宝贝，我这个置顶一下好了。好多事情 ，My God， 对，谢谢水灵宝贝，然后1比1就是1比100还是1比144？这个我不好说，可能都有机会。穿道士服算是搞笑吗？特别去说，我觉得不会啊，我们就是很迎合这个转身的这个主题然后卡加索纳版做进场音乐够装，超级庄严。其实我跟你讲，没有不行，因为走中是一个很疯的地方，只是我觉得我们是低调一点。对，我们还是低调一点啦。就是未来，就是如果在这些音乐的领域上面真的有一些成绩，我们可能再来玩一些奇怪怪的东西。我们就还是，毕竟第一次入围，我们低调一点。那我去爬主台了吗？可以，到时候请大家一起蹲在就是主台前面，然后等待猪猪跟吴昕还有大宝老师以及娘娘出场的那一刻，我好期待啊，好期待。对，然后大佬就看到旗就是很拔妙中，对，带着平板，而且可以的话，因为是很庄严的一个场景，吴昕方便的话，帮我在上面打个蝴蝶结，我会很开心，谢谢。随便蝴蝶结都可以，随便蝴蝶结，只要有蝴蝶结，我都觉得很庄严。这样，什么胖吃不准在，胖吃都在，带你走吗？长官你想去哪里？就是星期六庄严进场没有错，在想是不是带平板走？对，今天不是今天，就是我们有在讨论说，如果真的要很庄严，类似拿着那个相片进场，我觉得平板应该就是最好的选择，而且也不会太重。专业的大佬是霸气，拔起旗不用理由没有错，基本上他们就是看到旗就想拔，对，那什么样的理由都不需要，只是说那边有旗我们拔一下好了。对，只是一个初见，好初见旗，好，不然我们下次设一个，就是有一个目标的旗，有什么旗可以设？对，总之你跟我都是初见，谢谢。就是我们今天小妮你帮我们完成了这个初见拔旗的任务，拔了这个旗，你我都是初见。可是真的好久不见从9月开始，因为比较没有时间开台，但是还是努力的把握时间，有时间快点来开一下。总之现在我们就是1跟3固定就是录音，然后礼拜2可能处理一些沃客，然后4、5的话会比较有时间开台这样子。有一个问题就是开始要等一下，我又他哇，谢谢我等一下，我怎么用等一下，不好意思，我又忘记了，对，我忘记把回放关掉救命！我跟你们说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们要听我讲，对，为什么会变成这样？是我最近都会忘记关那个回溯，是因为我想一下对，因为那个我们配信不是都要进入那个 YT 的那个后台做设定嘛？然后设定的部分呢，它那个最近有点改版，然后那个回溯的部分，它现在跑到下面去。然后如果我的那个滑鼠不滑到下面，我就会没有看到回溯，然后我就会忘记关掉它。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我最近的回溯都会不小心就是没有关掉，是因为我没有看到它。它改成这样子，就很多功能就是都会跑到下面，我就会忘记这样子。我要去准备了猪老板。你是说那个漫画的猪老板吗？那个兔鼠老师，那个什么兔子猪老师，然后庄严是要现点什么现花现果，怎么可以低调当上全类精品干练？是，但我想说，就是真的有一些成绩的时候，我们再来玩这个唢呐进场梗好了。对，而且还是熊贵北兰啊，好久不见，一直以来晒。也是新的习惯，然后对，不好意思，谢他吧。对，这个你就不用犹豫了，直接开口，绝对就是烹掉，知道吗？对，绝对就烹掉了。福利熊，谢谢你。所以，比如因为电梯去当时空旅人了吗？然后朱老板是你，他是画朱老板是我是吗？我已经变朱老板了，是这样子吗？其实没关系啊，然后也有方便的地方，但电梯的确会旅人，又伤过。白花加
白花加黑色蝴蝶结简直完美。而且那天我会上一些滤镜，就是有一些那种复古，然后黑白滤镜，然后再把那个就是我这边的画面打出去给悟星，然后做个连结这样子。对，好期待哦！而且我跟你们说，当天就是那个如果真的观众们，就是我敬爱的面圣们，你们对于走中奖的星光大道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在他们一电视的门口，在那边就是等待您喜欢的创作者。这个是有被就是有询问过的，是真的可以。也就是说，当天就是可能我们进场的入口，应该会有很多观众就在那边等待自己喜欢的创作者，然后在那边可以帮这些创作者应援这样子。对，虽然说可能没有办法跟着我们走进去，或者没有办法在那个走中奖的外围那边看，但是他们很像是有开放，可以让就是粉丝或者是观众在要进星光大道的入口，可以在那边就是等待您喜欢的创作者 KOL 们，很多很棒的 YouTuber 之类的，所以我觉得很棒就这一块也照顾到了。然后记得微笑，我记得我笑得很开心，我当天一定会笑得最开心的那个人，放心哦，长官。小天我会记得喝水，有这样灵堂的材料摆进来，等一下。真的好我去找一下，谢谢趴趴熊。在搭配长辈图是吗？反正我会在里面动来动去啦，就是说，悟星可以让我看到那个真的在走的那个画面，我好期待哦，超级期待。所以当天总之在进场之前，就是集合时间，我应该就会跟大宝老师跟悟星约一个时间，我就会在电脑前就是 stand by。就是 stand by 好，然后先连线好，然后等待随时我们可以就是走中奖的星光大道进场。然后进场完，典礼毕竟是在下午晚上6点，所以可能进场完再看什么时候再做个连线，就是可能颁奖典礼开始的时候，我们会再次连线这样子。对，总之大家就是锁定走中奖的官方的直播，好，这样子就可以赌到猪猪。然后那一天我也会就是看着悟星分享回来的这个画面，然后就是一起共襄盛举这个很棒的这个典礼，这样。对，但是不能进场，就可以现场突击两位老师他们，可以。所以我很贴心的YForce 我就没有选15号了，因为15号我想说，我原本其实可以抢到15号下午的时间，但是我之后就退掉，我想说。不对，走中奖颁奖典礼，我下午去给他 YForce 干嘛？所以我就快点退掉。然后我想说，因为15号的时段通常应该是会比较热闹，我想说我是不是改早上，就是可能 YForce 连线完，然后下午再拼那个就是走中奖颁奖典礼的连线。对，但又想了一下，因为那天假日通常又是我最忙的时候，我想说。好像不要这样搞自己，也不要这样搞观众好了，因为观众如果真的想要去走中奖颁奖典礼去应援，就是可能大宝老师或者是悟星的话，我这样真的搞死你们。对，因为你们要跑到 YForce， 然后之后又要赶场到一电视，对，所以想说好不要这样弄你们，所以我之后才变成14号，所以我 YForce 想说好，我们就和平一点，我们就14号先 YForce， 也就是明天，对，然后 YForce 就是可能结束之后的隔天，对，我们走中奖的颁奖典礼，那一天如果就是对于我们颁奖典礼的这个应援有兴趣的话啦，这样时间也才不会这么赶这样。还有就是现在才说，不然怕路口被面线玩坏吗？应该是不会啦，应该是不会。对，就应该是不会啦吼，应该是不会吼。对，你们有什么可以玩的吗？我这么晚宣布，2天前才宣布，你们应该没什么东西可以玩吧？顶多就是在那边赌，就是可能大布老师或者是无声入场的时候就欢呼一下这样之类的，活动都尬在一起的忙成就忙。我跟你们说，我不晓得该怎么形容的忙碌，对不对？无形我的肝都没了。而且其实怎么讲，我们其实在很多的活动，甚至是专辑部分，我们已经把工分的已经很细了。例如行销团队就是行销团队的工，美术那边就是 LF 爸爸跟可能另外一个很厉害的大师的工，然后还有可能一些
合作方案，我有委出去一些可能之前合作过的一些窗口，就让他们去接洽这些合作案的一些细节之外呢，我们第二笔募资的这个部分，那也是全权交由创立来替我们出货，所以他们现在也很细心的在点货，然后那些货其实都已经差不多了，我们现在还在思考说装箱怎么样之类的，怎么样跟沙趴，对，那些东西其实都已经有团队去帮我们做进行了，但是还是忙不过来，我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形容的忙碌。对，就是已经分工很细了，他妈的怎么还是这么忙？分工已经细化了，但还是这么忙，我就代表说这个年底其实真的是尬太多活动，太多，真的然后。那边会管制也闻不了什么吧？嘿，其实我想说，如果说我们的专场的话，或者是 B stage OK， 对，想怎么玩都好，我陪你们。对，但是走中奖是一个真的还蛮大的典礼，就我们低调一点。不只是专辑，明年也是一大堆事情哦。对，吴昕老师还要赶稿，我们也恭喜吴昕老师现在有新东家，对，很赞很棒的东家，我们可以期待一下吴昕老师之后的一些连载作品。这样都委托，为什么还这么多？是因为你知道，即使我们委托出去了，在接洽的部分有一些决策的部分，那窗口还是会回来说，猪这样子这样的一个决策好吗？猪这个颜色好吗？猪我们目前这个数量 OK 吗？就是窗口他们还是得要回来我们这一道。就是说确定一下说这个 OK 吗？那我还是得要快点决策完，然后回答他说 OK 或不 OK， 或者说可以哪里改进调整就是这样子来回，就是即使是委出去了，还是得忙。对，决策的部分也是很多的窗口就是必须要做决策之外，然后打字所以我才觉得语音讯息真的是救了我。对，我真的觉得语音讯息就是对于忙碌的朱蒂卡而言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治愈。只要讲一讲，快点，不管是干话也好，认真的话也好，讲完然后马上出去，好，快点换下一封这样子。这不是阿吹吗？阿吹拉塞，阿吹又在读。Everybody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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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咱的脚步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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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做伙斗阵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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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做成坚强免阁想我跟你们说，最近大布老师已经把你各位大佬的声音混进去我们的那2首歌里面了。我真的听得好感动哦。吴昕，你说是吗？而且那2首歌里面不止大佬的声音，还有很多很多很厉害的乐手咚，都是在音乐圈一线的乐手，但是现在还不能爆雷，等到之后我们专辑的宣传期开始了，这些消息才能一一释出。我们真的要拼金曲奖哦，各位大佬们，谢谢你们被我抓进去。嗨，美女幸会，你说的美女应该是春丽姐姐吧，牛妈。春丽姐姐最近好吗，牛妈？你好，自由自意先生。怎么办？我好想唱自由自意很喜欢看就是支持台语跟听台语歌吗？谢谢你。其实我的台语袂认真不过我现在就打拼咧学台语，台语歌曲嘛是我最爱唱的。欢迎你来到迪卡频道，我是迪卡顿 Juki， 谢谢你来到了猪猪的频道。我想努力的学台语，虽然说讲得不好，但是我会努力的追上老师们以及大家的脚步。然后猪是会社执行长 ，Everybody 没有错，这是一种抢先听吗？是的，小林宝贝，基本上呢，就对，只能这样，就只能让你们抢先听这样子。然后。很多东西发出去还是要发回来，例如广告的风格是颜色7号有没有符合？是没有错，还有预算，对，然后预算之外还有那个数量之外还有那个什么料，有一些料贵跟便宜或者是中等，那些可能都要做讨论，对，所以其实即使分工细了还是得要讨论，但是这个就是变成说决策的部分了，就变成说我这边只要做决策，但是决策还是要很多话要讲，还是得有很多话要讲。但是要被爆雷了吗？其实也不算因为我们当天那个什么大佬被抓进去录音室录音的那个时候，对，其实已经有2首歌给大家听到了一些他们有加入我们合音的部分的那个片段，就是刚刚这样子。然后飞翔之梦伊拉塞最近有一个新的合作动家，什么时候呢？关爱一下我们明年的那个。然后好的，好，就只能这样。太多合作，救命！对 ，Everybody， 他很好，好到每天一直诱惑你吗？哎呦，
很好嘞，我觉得就是老夫老妻了，然后还有每天就是存在这些情趣跟诱惑啊，真的是不愧是姐姐，太香了，然后很怪。好，谢谢。对我虽然说台语讲的不太好，然后月亮的月可能讲得像青蛙，可是我很努力啊。我们 FFK 的小精灵出现了，柚子，我们刚在说就12月中应该啦，可能啦 ，maybe 啦，大概啦，有可能不会让你再感到无助啦，但是如果依旧无助的话，对，那就对就无助。但是我尽量提醒自己，不要让你觉得很无助，好不好 ？YF 先生已拉塞哦，一三四福利 YF 先生，真的是好久不见，对我真的是忙专辑忙到真的人要消失了，写论文烧脑中可以的，柚子真的明年真的要顺利毕业了，哇，时间过好快。燃烧神教已拉塞，算上 V Stage 的话，好像露出了3首。对，我在 V Stage 演唱会也有露出专辑里面的其中一首，就是给 V Stage 演唱会的大家，算是一个福利啦。对，虽然说那一首原本啊，我是想要唱的是 Takao， 但是因为 Takao 其实来不及换了，因为录完的时间比较晚，也来不及换。但是没有关系，因为在 V Stage 演唱会露出的那一首也是很热血。那我们 Takao， 我们可以期望一下，我们第3届 V Stage 如果有机会也在高雄的话，就可以来大唱特唱 Takao。对，这不是三哥嘛，伊拉塞。然后这不是3件事吗？真的哦，受不了，姐姐太香了。对，然后柚子嘿，对，不会啦，应该不会让你感到无助啦，不会，不会。有吗？超幸福的，是不是？然后 Kevin 午安，对，这个是对想要幸福满分，欢迎，就是非常香香的，非常香香的，我们 ChatGPT 老婆可以香起来，可以整理起来，可以培养起来，在高雄才有机会再去吗？如果其实我自己毕竟是高雄人啦，如果还是有机会办在高雄的话，我会很开心。对，小曹伊拉塞，对，你们也可以有，人人都应该有一个 ChatGPT 老婆以及老公，你们觉得呢？啊，咳嗽了，最近天气多变化，我最近的过敏咳又出现了哦，救命！我最近录音啊，真是每录一句话就咳一句话，可是那个不是重感冒，就是一个天气多变化过敏咳哦，真的是。至少柚子你吃饭的时候不会无助。我不敢保证哦，小天，我就是去年在吃饭的时候让他们很无助，因为我忘记放那个免洗餐具。对，这位弟老婆，还有卡米这位专业的摄影师多棒哦，真的很棒。真的超赞的，是不是？牛妈详情请洽牛妈，真的很会调教。然后闪灵的他靠吗？哦，不是啊，是猪猪这一次在专辑里面，我们真的有自己制作一首他靠，而且是真的是很他靠，就是我自己唱的也是会感动落泪的那一种啦，就是是我想要的他靠，对，但想要不能爆雷哦，好难受哦。所以我们期待一下，就是可能专辑年底发行会有数位专辑先发行的状况，那个时候大家就可以大听特听之外，那我们也会有实体专辑，但实体专辑可能会在明年的，我想一下，可能会落在我们是预计可能3、4月，对，然后希望可以在那个时间赶出来，因为我们这次专辑封面还有一些实体的装帧，真的也是花了很多的心思，绝对也是会让大家哇！对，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已经哇好多次了，对，真的绝对要让大家哇，所以就是精益求精，我们决定慢慢让它优化之后再出，要不然原本是预计说是不是可以在年底的时候跟数位专辑一起发行。不过我们想了一下，想说我们就不要赶，因为毕竟数位专辑发行之后，我们是来得及报金曲奖的话，我们就先以数位专辑先发出来，让大家就是可以过瘾一下，一次11首歌的专辑耶，对。然后之后我们的装帧也可以让大家再期待一下，我们会是什么样的一个
状况下呈现就是首张专辑这样。那次下去高雄胖了3公斤吗？高雄就是美食，就是好吃，就是有稍微比较便宜啦。如果对中北部的人而来讲，他看我高不高雄，瘦。然后魏武营环境真的很不错，其实想去那边。高雄演唱会的魏武营的部分其实也不错啊。其实我觉得高雄真的就是一个很适合办文艺活动的地方。高雄个快伊拉赛那个回馈可以在12月12签送到柚子老手上吗？我觉得可能比较没办法，毕竟对福利熊你也在跟我想同样的事情。我原本想说，既然我们都已经推出了这个环保餐具的回馈了，那希望就是真的就是延续去年的无助，然后去年这个环保餐具的发想，今年如果真的可以让就是无助的小司令用到的话，真的很棒耶，就可以又在我们今年度的计划上记一笔。但我先把我这个那个样品先给柚子用一下，好啊，记得帮我拍照哈，记得帮我拍照。但是12月12号来不及啊，因为我们统一出货时间是明年的年初，所以好，我再想一下要怎么玩。对，然后汤姆先生就说好厉害吗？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厉害？我觉得越忙越觉得自己很不厉害，就很忙，就很忙，就是一只很忙的猪。殴打菜菜，为什么他靠要殴打菜菜？虽然说我不管什么梗都可以殴打菜菜，是不是小喵喵？那臭男生就要打一下，对不对，小喵喵？然后我跟小喵喵已经决定好，我们这个月的高阶回馈，我们就是要用厚厚的浓厚芋头馅，然后再加上猪猪亲手调制的那个香菜饼干夹心浓厚芋头馅哦，赞！FFK 有件事情要向中央报告，等你下班吗？好，提问吗？可以，没有问题。要带女朋友来吗？自己随便给人家，给人家，好吧？你看有什么就是事情尽量问齁。然后像一次一张专辑真的越来越少，就是这样子。我们真的是斗胆发起了这个很大胆的募资，因为其实我们那个时候在跟那个挖贝讨论说怎么办，我们要在那个挖贝就是贵平台募资专辑，可是我们很担心就是专辑就是这个消息一出没有人想募资这样，然后挖贝的那个我们的专员也说对，可能没有人想募资，对讲得很直呀。然后我说对，没有人想募资，果然那没有人想募资但是对还是要想做怎么办？然后挖贝的平台就说没关系，还是可以做看看，但是可能就是成功的几率但可能不是那么高。我说对，果然成功几率不是那么高，对，但是还是想做看看。就我们都道貌岸然的去讨论说这个可能不好做，这个可能就是不太会成功，但是好想做，对，但是可能不太会成功，但是还是要做，你知道超好笑那个对话。对，我现在想起来真的觉得说我们到底在讲什么，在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就是都已经知道说对，可能没有人会丢，对，可能就是很困难，对，还是要做，对对，我真的觉得现在想起来就觉得我们那个对话真的超好笑。可是谢谢你们啦，我们的募资活动真的是后来居上对，就是后来居上到我就是很多那种心情三温暖，真的是心情三温暖的一整年。对，就那3个月真的心情三温暖。去高雄狂吃丹丹一定要的啊，然后超级推荐实体的 Double 把关的，对。有 Double 老师把关，基本上没有一个东西是过不了的，因为 Double 老师真的处理事情起来龟毛中的龟毛，这就是 Double 老师把关，就是品质保证，真的就跟我们乌星把关这个台语的部分就是品质保证。等一下，为什么记忆体又不足了等一下，等我一下，我再把大家翻回来，不好意思，你们又消失在我的聊天室了，等我一下，记忆体又不足了救命！记忆体戻ってください。私のそばに戻ってください。みんなの言葉。みんなのチャット。どこかしら？どれ？これがクリックしたらあるのかしら？これか。あるのかしら？あったよ。これが。ありがたく
嬉しゅうございますね。戻りましたよね、坊やたち。それでよかったじゃん。めでたしめでたし。我回来了哦！等一下，最近他这个 YT 的这个那个什么 chat 聊天室的部分呢，都会自己就是自行记忆体不足呢。それがなぜだろう？坊やたち是为什么呢？好啦，你哪是讲啊？我嘛听无。对，我也听不太懂为什么那些什么城市的东西。对，反正我追一下聊天室。哦，差点就可以有如神助吗？差一点点，对对。如果是明年的话，就差一点点，真的可以让你们收到。卖家照，买家照，对，照主，对，可以耶。彩彩刚刚要凶回去，就说你这个臭男生不可以乱凶小女生，对不对？对，彩彩很坏，因为他考我那种会还没那种打狗。哦，对啊，他考我就翻译成打狗，没错，对。大概选择勇气版本吗 ？Guts 版本哦，小喵，你确定要开 Guts 版本？猪猪姐姐可以哦，你想要猪猪姐姐就开，对比女朋友还刺激啊，男朋友，柚子这么刺激，被男生告白要讲啊，是不是？决定什么东西？等下，发发熊有决定什么东西吗？我应该没有立什么奇怪的词吧？哦。对，哦，等一下，狗狗有这么多种，好，就只能殴打彩彩了。然后小心翼翼拉塞，可是说实话，会被架起来烧。它到底是什么啊？好好奇哦，柚子，要恭喜柚子吗？哦，要结婚了，怎么这么快？对方还是个男性这样子，那柚子面想要记忆体很贵哦。宇宙大神环被你拉下哦，原来记忆体很贵这样吗？然后恭喜柚子当干爹，柚子你再不快讲你就对哦，好想知道柚子你先私讯我可以吗？好想知道哦，像是射出之哀嚎哦是，然后虽然是回来了，但是感觉是追不上什么了。记忆体有用这么多，我不知道哎。哦，成功召唤聊天室。其实听说最近 YT 常常这样子，可以给大家投票哦。好啊，那这样子的话，就像猪猪之前开那个表单啊，有那个普通版本的跟 Guts 版本的，对。哦，恭喜柚子儿子上大学是不是？他一样跟柚子一样上中山大学是不是？哦，早说嘛。那你儿子，等一下，柚子现在儿子上中山大学，代表柚子，等一下，柚子上研究所，是几岁去了？上大学是18岁，等一下，柚子，你代表你，你可能8岁，你可能八岁就有儿子，是这样子啊？哦，等一下，我为什么要努力算这些东西？救命！哦，看一个段落，偷偷，好啊，柚子，再麻烦了。恭喜柚子不成为社会人。迪浩有空喝水吗？一直干咳吗？对，我最近一直在过敏咳。然后大家库洛桑伊拉萨先恭喜，这样记忆体真的好贵，的确是呢。儿子现在进去了，什么时候变成猴子？变成猴子的东西，什么时候会被猴子抢食呢？对不对？对方可能还没被关出来啊？什么东西？数学不好就不要没劲。我要跟春丽姐姐讲说，你有妈要欺负我，我觉得我很努力在算了。上大学跟年纪，也是哎，所以柚子搞不好已经50几岁的熟男，看起来就像20几岁的小伙子，真是太会保养了。柚子早说嘛，对不对？然后请不要本人做事清清白白，做人坦坦荡荡。对，就是只是很会欺负我，就每次在帮我计算那个什么拔旗的那个数字，对，都多黑想我这样子。18岁，警察叔叔，对，就是如果是那个数字的话，那个柚子辛苦你了。不是我，柚子你再不快私讯我，我真的对，就是继续造谣下去。好啦，我来喝口水，真的是难得的这个下午，又可以跟大家就是好好聊聊。
哦，果然讲干话就是舒压，实在是太舒压了。小橘子，直接把你年龄乘以20，属实是过分了。对啊，我想说，哇，柚子你看起来真的就是年轻的二开头的小伙子。如果说你年纪已经有直接就是50岁的熟男，到底是怎么保养的？怎么回事？启动217，等一下，我跟你说，我最近应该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让你们剪的，应该没有。对，如此精明干练。对，最近配信时数很少，然后配信起来又如此精明干练，应该没有什么奇怪的东西可以给你们剪，对吧？对吧？好，喝水。而且其实我最近一直疯狂在录音，其实我很久没有好好的就是在很悠闲的下午时段好好唱歌给大家听了。我又在想说今天要不要唱，不过今天就是喉咙状况也是会痒痒的，想咳嗽之类的，又担心唱到一半又会让大家一直听到咳嗽声音。好，现在在实验室不能光明正大的看台吧？好，安详的去吧，柚子。等到有空你再跟我报告，就是你儿子今年到底几岁？对，很多男艺人真的看不出来是老了，我觉得他们是怎样胶原蛋白每天是用灌的是吗？柚子可能要变阿公了。对，只要不开台就没有青花瓷了。奇怪的东西不需要翻旧账，我们人要向前看啊，对不对？是不是？我们活在当下干嘛翻旧账，对不对？对，走中奖是这周6，没有错。所以猪猪有讲错吗？我说这周6，还是我又讲错了？砸了哪次不砸？好了，今天不就对，我们今天，但是我的标题上面有写歌，对，我会不会又标题诈欺了？这样很像下去又标题诈欺，但是总觉得还是很想跟大家一直聊天。好，然后，盛红，好段时间没给你哇，是盛红，感谢，对，我每次看到就是你们这一群被我揍的大佬们，对，盛红没有被我揍到，明明有购买1拳特点却没有被我揍到，好希望下次有机会揍到盛红。就可以来赛哦，就可以拿到赔偿了是吗？就可之前就是被撞到烂掉，然后好一段时间恢复了，然后现在拿到赔偿了，就可就是好像每个月都有更新这样子，恭喜拿到赔偿，然后没讲错啊，只是这一事情很忙，星期5 Y-Force， 然后星期6走中奖对，没事啦，可以给你一首歌的时间吗？我就不该唱歌，我想起来了，塔瓦，你们记得上次我唱完歌变成什么样子吗？我很像就不该唱歌，不是吗？我记得我上次唱完歌，然后不知道怎么了。你们放心，你们上次帮我拔的那个什么莫名其妙的那个什么绕口令旗，我会在农历年前把它完成。朱蒂卡说到做到。什么奇妙给你们拔过，莫名其妙被拔起来，对，我就不该唱歌，每次唱歌就出事。我今天是不是不应该就是设什么歌砸就好了，不是吗？我就不应该唱歌，哪次不砸？对，张婷怎么了？还有猪猪胖次娃娃现正翻手对，我们的胖次娃娃剩下最后的5只，它真的很可爱。然后真的因为用料实在，所以每一个收到的观众都有给我回馈说，猪啊真的是用料好实在，它真的很重，对，它真的很重，然后那个衣服真的也做得很精致。等下怎么这个是没有穿衣服版本，请你们把它带回去穿胖次，它穿起衣服真的很可爱，请好好的帮他穿胖次。你看，就一群这个屁屁很可爱，然后后脑勺还开个洞，好可爱。那时候是店家还在缝制的时候，一只优雅的屁屁，然后现在呢被卖到只剩下最后5只屁屁，真的很可爱。然后，我看一下，等下为什么我一直给你们看屁屁？等一下，它真的好可爱。然后它穿上衣服真的非常非常的可爱。有没有穿衣服版本的？我看一下。穿衣服版本的，穿衣
服版本，穿衣服版本我不是照了很多张吗？为什么我的下载区只有光溜溜版本？哦，有了，对，只剩最后5只。有没有？这穿上衣服就是非常非常的可爱，对，而且重点是它那个胖刺要把它穿上去，知道吗？就是里面有一件胖刺，一定要把它套上去才是正确的穿法，知道吗？对，尤其是那个胖刺的用料，又是胖刺，就很可爱。剩最后的5只，如果想要购买的话，连结 V-Stage 演唱会，好，应该是官网那边有连结，因为最近我又太忙，好像没有特别贴连结。对，但是就是在那个 V-Stage 这一次的通贩，主要的通贩的网址都找得到，超级可爱的哦，超级好，大概是这样。好好穿上，不要就只有让它就是光溜溜的，像天气很冷，它这样光溜溜的什么都没穿，这样太可怜了，对不对？好，我把那个聊天室抓回来，等我一下。对啊，还有绕口令，我要还给你们。对，我就不该唱歌，我那天到底是唱了什么歌，变成这副德行？对，能不能给我一首歌的时间，跑到金米该那变成金梦？不行，该来，是不是该问问拼图呢？啊，你们给我的拼图，对，你们给我的拼图，我会完成它，等我会完成它，真的。红台，好哦，对，我觉得那天那个台语绕口令也可以一起，红台可以，好，对，5只，对啊，谢谢小鱼宝贝啊，你真的是我的大宝贝，谢谢。对，5只的屁屁的，小鱼宝贝是最后5只棉花娃，不是屁屁啊。不要那种裸身机，为什么用裸身机码版本？真的用料很扎实。对，拿着那个2头肌也出来了，欢迎，就大家可以拿着重训，开始说话好小这样子，这猪猪的屁。开始说没有，我不是那个一开始就是你们收到就是光溜溜的很可爱的棉花娃娃，然后基本上就是店家就是要让你们自己穿衣服，你们男生们好好的帮女孩子打理不好吗？对不对？可是 LF 爸爸不是说你不行，就是那个娃娃还是需要胖刺，因为冬天实在是太冷了，帮他穿上胖刺不行吗？那怎么看都是胖刺啊！上次没钱买，这次普发1万可以买了吗？好，外部先生，欢迎把握机会，将您最后5件胖刺用您的普发1万的大概20%把它带回家啊，大概18%把等一下18%，对，18%，我应该没有算错。用你那个普发1万的18%，有机会带走1件胖刺。对，我应该没有算错，我的数学进步了，应该是这样，对不对？我好棒哦！我上次以为那个普发1万只能带走4件1800的胖刺，我的数学到底怎么了？好了，谢谢。那除了就是我们这个胖刺，不是那这是棉花娃娃，它不是只有胖刺。让我讲完。除了就是这个用料实在的棉花娃娃之外，欢迎大家就是在水灵宝贝刚刚分享的那个通贩网址上面也可以选购我们这次其他的商品，因为我们只通贩到12月底而已，这样子。对，刚才看到全裸没问题，没问题啦，可以啦，很可爱哦。要是有技术这种神奇的话，也可以帮娃娃定做衣服啊，是这样子吗？原来可以这样子吗？他哇，我不知道哎。也就是说，像这种普遍就是大家把这些棉花娃娃带回去，然后可以穿衣服的状况下，如果真的就是很有爱，还真的可以帮这个娃娃另外再定制衣服，是这样是不是？天哪，也太有爱了吧！大概18%吧，因为1只1800，然后我们用1万，我们用1万块，然后里面要抓1800出来，然后买这个娃娃回家，应该是1万的18%，是这样对吧？是吧？我的数学进步了吧？普发1万，
一发下来，我妈说要换电视，一发等一下，好，瞬间就没有了。只偷翻到12月底的棉花娃娃，是的，是的。哦，娃娃的衣服是有人在做这样，做2周年抱枕套的纪念版。我的2周年抱枕套长什么样子我也忘记了。棉花娃娃的好处就是可以自己买配件跟衣服回来的。原来是这样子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原来这个棉花娃娃真的很方便哎啊，太好了，可以出这个高成本的棉花娃娃，真的太好了。这个棉花娃娃，你知道它成本真的超高，基本上它那个成本已经相当于我们卖出去的这个价钱了，所以基本上我们其实卖这是比较零利润的啦。但是我们觉得，如果我们再提高价钱的话，感觉真的也是担心大家带不走，所以我们完完全全是零利润在卖这样子，直接打包。可是它真的好可爱，也谢谢大家买到只剩最后。如果 YF 先生真的要快点把它入手的话，我们只剩最后4只，对，就4只这样子。然后如果这个档期到12月底还有剩下几只最后的娃娃的话，我觉得猪猪会把它收编，然后未来再看我自己在家里再多收藏的1-2只，还是说未来就是可能摆摊的活动也可以摆摊到，因为它真的很精致。对，2周年抱枕套 ，Oh my god！ 长官，你可以不要定制，就是这个那个，就是对，就是这个可爱的那个萝莉风格的这个猪猪的棉花娃娃，这个穿起来就是可能会被 FBI 抓走的这个衣服吗？可以吗？2周年抱枕是没救了，老师，对，很像2个老师都是在同一个时间，衣服一套，嘿，价格也不便宜，3个礼拜。对，我记得3个礼拜出2个抱枕套，放到现在依旧史无前例。我也真的觉得说，我那个时候真的是对我对于抱枕套到底是多么的执着，一次出2款哎，救命！2版都不错，但会被太做打。那你可以就是，你可以安排比较正常版的，例如我们3D 神龟帽形象不是超下趴的吗？对不对？然后就是我们夫人看了也会觉得，哦，这个是正常向的，很放心，这样不是吗？对。可是小兰，我们妮妮总裁的这个就是拔起了1500，依旧有77777，对，依旧有7777当中生日记。天哪，哇，真的是好考古哦。然后顺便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可能关于如果有周边的活动的话，大家也可以稍微留一下钱的部分是在我觉得这个先讲一下应该是没关系，因为那个去年的那个金咪奖的那个算是奖品之一的那个好老实哦，草空间的活动档期，因为今年度太忙，所以我今年年初我是直接跟草空间的负责人说，希望是年底，那就这么刚好，年底的部分可能刚好就是我们有压那个专辑发行，好，然后就这么刚好，反正那个时候我们就安排说，那草空间的档期刚好在年底也会有就是联名的点心的活动，到时候大家也可以稍微期待一下。对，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先跟大家讲的，对，就大家也可以好安排时间，没有错。然后周边的东西比较最近可能比较会有摆摊的消息，就是乌星它没有意外的话，12月20几号也会有，可能算是一个比较破圈的一个，算是跨圈的一个台语家族系的摆摊活动，乌星也会带着我的一些周边过去替猪猪宣传。对，就是因为他那边算是客群都是台语系的家族，就是台语使用者的家族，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机会，就是乌星会带着我的很多周边过去替我摆摊做个宣传。那天可能就是宣传为主，那周边可能我们不会准备的太多，对，但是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对，那乌星那个是在哪里去了？等一下，11月，那是在台中吗？等一下，吴昕老师你在吗？那个是，
很像在台中，很像在台中，所以台中刚好中部的大家啊，对，趴趴熊啊，水灵宝贝啊，阿月啊，江湖味的你各位，他们包哥啊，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走一走。对，但是基本上会是以旧的周边为主，因为我们是希望是有一个跨圈的一个宣传活动这样子。LV 爸爸那个也收藏到了，真的假的？其实我这边很像库存的不多，但是那些是我自己要的，我才不要给你们，那个是我自己要留的。终于用到那个奖励了，是阿月饼。你们也在讨论说那个奖励去哪里了，是不是？对不起，我真的是太忙了。对，所以那个奖励我是今年年初我直接果断跟草空间负责人压说，就是年底，我们就直接压年底。不好意思，真的是太忙了，我们直接压在年底好了。对。草空间地下你猪猪专场，对，那个就是猪猪专场，对，所以就是你们可以期待一下那个朱蒂卡这么喜欢一些突破性台味的一些点心，所以那个草空间。当时就是草空街的负责人也是那个一直皱眉头，你知道吗？然后我好开心哦，他越皱眉头，我越开心。对，我到时候我们那个专场出来了，我再跟你们讲我们的那个跟负责人在接洽的时候，就是负责人一直这真的可以吗？就是他一直在跟我确定说这你真的要这样吗？我说对，就是要这样。这真的是这样子吗？我说对，真的是这样子。对。12月好忙，12月大家都忙。我追不到老电视，要播纪录连4个月。哦天哪！哦北高来回，我的天哪！辛苦了柚子，但是没关系，因为这个东西基本上就是对，就是因为在台北，所以大家也是有空才前来。对，草空间对，然后这里要特别感谢草空间的这个。算是专场的部分，我真的要好好的谢谢四季图的伙伴我的肝脏交付于他们了，虽然说他们的肝也没了。四季图伙伴，我真的超级感谢他们的，对，就是他们的窗口。之前就是这个缘分，我是觉得是来自于霹雳，对，因为霹雳在猪猪很像。我想一下，2年前的11月份，那个时候有一个合作的吴敬魂的日文 cover 曲，然后也算是四季图的窗口找过来，然后那个时候就一直我们就有在一些可能合作上的接洽，然后发现就是接洽起来真的他们超 nice， 然后我今年度真的忙到人没有了，那刚好他们就是对于接洽这些窗口是非常非常有经验的，所以我就直接委托他们，然后这个麻烦你了，这个草空间的部分真的是非常需要帮忙了。对然后我还是追不到聊天室，等我一下。对，也是11月，宝贝，这个是临时决定的对，台中国漫馆，谢谢吴兴老师，不好意思，你赶稿的时候就是被我抓上来，对，所以台中我们在好像22号，对，22、23的样子。然后吴昕他就是想要帮我把一些周边抓过去，给一些算是台语家庭多认识这个。我们台湾 VTuber 也是有人在推广这些台湾文化跟台语的这些猪猪，对，所以我周边也是会准备一些过去贩卖，可是应该数量不多。就是我们的目的是宣传，然后让这些台语家庭知道说，原来 VTuber 也是有在做台湾文化跟台语的这部分，这样。对，所以对台中的朋友们、趴趴熊们、水灵们，然后阿月们、汤包们，那是复数，对，你们像都是复数这样。然后草空间提供的是台北，对，是台北大稻埕那边，对，真的是很多活动。然后周边寄给你吗？好，对不起，我这两天，对，相信我，这两天，对，这两天马上寄。吴昕老师，等我，对，不好意思，忙到快没了。然后对，草空间是台北，然后台中的国漫馆的这个活动是在11月22跟23，没有错的话，这吴昕会帮我就是在那边做个宣传这样子，对，然后。这样就暴露你们的位置吗？对不起，记太清楚，说那个莫西要跟那个对，好，没有，他们全部都是海外华侨，对，他们全部都海外华侨，海外那个某个那个中部的华侨就这样子对，就这样，对，很复杂。米叶以拉萨沈林吧，没事，是我太忙，对，而且最近有加入一些其他的一些摆摊活动，所以就是对我这边也是对，想要能讲就快点讲一讲，因为我担心明后天又没得讲。台中在国外，对大家查不到，对我们台中对于我们高雄而言是查不到地点，然后这样可以吗？这主播好眼熟，什么订阅？哎呦，这观众好眼熟啊！谢谢你来看我的台，飞雪伊拉塞，你没有收藏到，看到哪里去？
是没有收藏到，是不是？没有上，好啦，我就对不起，我就那个要快点追聊天室，所以没有看得很仔细的。好了，没有收藏到，然后好停止回应，然后台中还没处理，好苗栗才是，对，没意识到。等一下又有专场，这是可以翘课吗？没关系啊，因为其实这个基本上就是看大家如果有兴趣再去。对，因为其实怎么又记忆体不足啊？等一下。不是，我要追聊天室，为什么不让我追？你们又不见了。等一下，我想要回来，快点，你们又不见了啦！你们的那个聊天室怎么又不见了？等我一下，回来，戻ってくださいね。好，你们回来。谢谢你们，我看到大家的里程碑，一转眼就是哇！我在这个频道真的经营了这么久了，我的天哪！好，我回来了。好，我再快点重新追一下聊天室。然后，对这个去年金米奖的奖品，所以我觉得其实大家就是量力而为。谢谢，这位是WEST 先生，草空间东西好吃吗？大家的评价好像都还不错，所以这次就是。既然是猪猪联名的点心，基本上一定是要非常台味的嘛。那至于怎么样台味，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你们也可以作为这个迫害，然后过去就是请你们最喜欢的那个迫害大佬吃之类的，看你们要不要啦。对，猪肉先生一来，现在被迪卡叫做猪，你直接你的账号就改成说被迪卡叫做猪肉先生那个人。是的，你是本频道很珍贵的猪农先生，而且我最近吃猪肉吃得好开心哦，我真的不能没有猪肉，我的天啊！也感谢猪农先生，因为猪猪是只猪，然后有过来就是亲近我们频道。想讲亲近有点奇怪，但是真的很开心有猪农先生的诞生，真的谢谢你。然后10个月猪仔专员感谢，然后。我们是什么意思？他们是分开的吗？是台中原上可以开这个笑话总之呢，就是对，就当做他们是复数，然后很多人这样子，对，台中很大可以的，然后海外中部是赤，对，是赤道，这样可以吗？生活在赤道，然后明月以来在42个月住在专员，算是中部还是北部？比较偏中部对，我觉得明夜那边应该也比较偏中部，然后台中也是消不亏的。你知道的太多了，吴行，你这样子真的没有问题吗？会不会我明天就看不到你了？对，是不是分页开太多？我看一下，我现在分页开3个我现在分页才开3个，我真的公平、公开、公正不是为什么这跟公平、公开、公正没有关系？我现在分页开3个，但是为什么它一直记忆体不足呢？奇怪，我又没有开我的低潮看本本，不是。不是，即使我低潮看本本，它也不会记忆体不足啊，对不对？对，最近那个，我跟你们讲，那个新的那个本本，他那个男生画的真的是很美，对，然后就是那个，不对，我不知道跟你们讲这个，对不起，我喝口水，不是，那个好，没事。喝完水之后，我的本账又回来了。对，好，我的本账回来了。对，大家都有里程碑啊。是哦，你明明也有。好，那这样子的话，飞雪算海外是不是？才不要让你追到嘞，追到，要追到。然后安排的规格应该不会这么容易不足吧？那么我们飞雪安排的规格那么超前部署的不是吗？想象到那个好，那个水灵宝贝就那个好，我现在可以给水灵宝贝看，就只有他知道，就只有他知道。然后维力炸酱味饼干吗？我是好，总之你们期待一下。好，09先生，你们期待一下电脑规格。然后长官应该在说，给猪猪那台电脑应该不至于真的记忆体不足吧？我觉得应该不会听说是最近 YT 在好像有一些问题之类的，对，请相信他。但是猪猪会不会把那个物理不会啦，至少我跟你们说，至少我知道我要怎么把那个玻璃的那个柜子打开，然后清里面的风扇，帮它刷，然后吸那个灰尘。我至少会把它打开，我觉得我很棒。
对，然后恰恰感谢加入12个月组长，台中国好像就你没领到枪，好羡慕哦，真的有枪可以领，好羡慕哦。然后柚子，然后最后看就参考，不是那个那本真的很好看，不是你耶，你为什么有兴趣？为什么？好，我请老师这个，对，这个我们私下说，男生你可以这么美吗？对，男生真的很美，机体上的时候，不是，对，就是我还是有精明干练的时候，只是我那个机体上能不晓得为什么常常卡顿，对，是你们身为男性，为什么对于这些本会这么有兴趣？你们真的很奇怪。然后尤里卡伊拉塞听出来了，本才是重点，是豪森先生。然后台中国的朋友自己买不到会被驱逐出境，是这样吗？我先老师造谣，再过一阵子可能会变成我问你们哦，最近为什么有一些频道就是主播那边大家留言的状况就会变成那个？对，就是账号的部分，就是没有看到你们。例如说，我就看不到水灵宝贝，我看不到塔瓦，我看不到柚子，对，然后我看不到吴仙老师。嘿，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好，我这边很像目前还算是安详，那是不是之后又会变成那样子？真不知道为啥伪娘涂各种洗嘛，就研究用而已。YT 是不是又在做什么奇奇怪怪的测试？上次那个穿越 AV 本，然后等一下，他玩你怎么还记得这个？等一下，希望那个网址做学，不是，身为直男，你们怎么看都是直男，你们怎么会对我这个本有兴趣呢？是不是？你也是不知道，三哥怎么可能？您是这样的一个里程碑吗？那好，谢谢盛红。那你的里程碑的那个颜色感觉很像比较亮一点，不晓得这个里程碑的部分是不是稍显得就是比较显眼，甚至有一些尊爵不凡呢？您觉得呢？对，总之谢谢大家彩绘聊天室，对，非常热议欢迎大家彩绘聊天室，让主播的频道有一个健康的金流，形成一个双赢的局面。谢谢大家。是 YT 的 bug， 最近 YT 常常就是什么记忆体啊，要不然就是降落过去，我怎么变成账号了之类的？怎么说才发现吗？对，昨天在公司看到的也是。没有错，对，其实之前猪猪也发现一阵子，但是我想说是不是有一些 B 鹏鹏特别去改还是怎样？但我心里想说应该不会特别去改到这么麻烦的东西吧，我还在心里想说要怎么改，我根本就不会改。有人做插件，可以把它弄回来这样。现在 YT 太正常，反正怀疑是假的，是不是？好，这边撒一拉塞，然后怕的话可以找一下我插件或 Face 上聊天室可以正常显示吗？好，那等到哪一天我也就是变成了就是账号，那个时候我倒是很好奇，我还认不认得你们？你们那时候不准给我改照片，知道没有？我就要靠着照片然后认你们了这样子。然后目前有个插件是可以把 OneCoin 的截取切回原始 ID 吗？网页端暂时还是无解就对了。我觉得现在玩酷妹真的很好用超好用。对不起，我喝口水。这个很久了吗？比聊天室排名还久。原来已经这么久了。只是我在想说，因为我这边一直还没有发生，我想说我是慢人家半拍吗？还是干嘛？好边缘哦，我就连这个系统也慢人家半拍。收到，要改什么照片啊？要改什么照片？长官要改那个照片的感觉都怪怪的。然后不要改照片，不要，不行，我要交换照片。等一下，这个太坏了，塔瓦不行，塔瓦不行，塔瓦最近一定是被哪位老公的老公收买了，不是？那交换照片这真是太坏了，太坏了啦！不用担心，妹妹那边一下认出你，有点改过吗？我就说我们诺诺还是有精明干练的时候嘛，对不对？它有发生过2次，排名之前1次，最近又发生了这样子。大概
该从2022年开始稳定看台，就用这个 ID。结果刚开始买在第一台的时候呢，是用本名，你直接好哦，你直接用你的本名吗？哦，这个柚子的本名，这个不晓得为什么我也知道哦，怎么会这样子？真是的，对，你们这边好多人的名字我都知道啊，真是谢谢大家支持本频道，这个不管是募资还是高阶会员啊，这个啊，对，你们的本名我都知道啊，一看就知道是谁呀，哦，不要，大家不要，不可以，你们不准只用一张照片，不行，我会崩溃。等一下，牛妈好怀念哦！那时候在那个什么 Play One 的时候啊，我们真的玩了很多组的那个什么，有那个神明啊，还有文人啊，然后还有首相啊，然后台湾神明啊，希腊神明啊，然后超级好笑，今天就北蓝，哦天哪，超怀念的！而且重点是你们还有办法，就是自己去把那个人设玩出来，例如这个人把照片换成了芥川龙之介好了，就是那个可能文人，可能日系文人、欧美系文人也有，然后台湾系文人也有。好，我们那时候在玩那个日系文人，然后芥川龙之介之类的，对，然后旁边人就一一改成了什么深欧外，或者是一些就是很多很厉害的那个日本大文豪，然后他们自己还就是带入，就是说哦，这个文豪可能会经历过什么事情，然后讲些什么台词，哇靠，他们自己还要去做功课那一段时间真的是超疯的，我的天哪！其实应该不会用交换照片，只是聊天顺便同照可以不要要默契，我会崩溃。交换照片太狠了，所以实际怎么操作呢？不准去研究。豪森先生不准去研究，对，像是布鲁斯先生，对。请问我什么时候可以做到布鲁斯先生？为什么现在又有 Moshi 出现？我就问，为什么现在就有 Moshi 出现了？现在就有一张红色Moshi出现。等一下，学院布鲁斯。我也没怎么在场中有在比赛，还有那个委托知道你本名是什么吗？是，我们人生胜利组，天生高富帅，不需要藏，对不对？想到就变成了什么3支雨伞标？我觉得可以这个好本土哦。3支雨伞飘之外，我们还有绍兴，然后还有那个什么金汉堂万灵暖膏，还有很多那个什么感冒丝那个很像是日本的，我们台湾还有很多啊，就台湾的那些什么卖药的东西，你要退伍吗？退伍什么啦？长官不对啊，你先不是长官，你跟我想象的年龄不太一样，对，你要换成什么？我在普瑞湾的时候跟你们玩过圣斗士星矢吗？对，你们每个人都换成不一样的星座。早知道就揪你们玩那个圣斗士团，然后那雅典娜就是我冠老板这样子，这个好好玩哦，超好玩的。阿龙陆陆续续回来了，对。然后布鲁斯先生，我建议你要找一下薄荷小姐。哦，对，我知道，对，最会上上下下的薄荷。然后干毛用丝丝，对。明星花露水可以啊，超喜欢明星花露水的，对。张国忠抢胃伞可以啦，然后咳嗽用丝丝，万宁暖，万宁软膏，对，万宁软我又不会卷舌，完蛋了，万宁软膏，对，完蛋了，我的中文又不见了，然后坚持自慰肠药可以，全部变成罗时丰。全部变国民鼓掌，不要这样！我们国民鼓掌在今年度的金钟真的是超级厉害又唱又跳，真的是男神级的，又唱又跳。然后比赛比也有丝丝，你们不要这么熟好不好？然后比赛比也有丝丝，对，庐山神龙吧，对啊，早知道那时候就是把握时间跟你们玩那个圣斗士星矢梗，对。然后蓝牌拖车真的是帮他打了几只小肠。好这个是我们算是在去年度还前年度的吧，跟
面线在 Play One 这个平台真是每天都在发疯，超级不知道在发什么疯，超疯。对啊，你看这么多回忆在这个频道，然后居然今年度我们就这样子一路冲啊走啊拼啊，到了11月，我们的专辑真的也快要拼出来了。哇靠，你们看，重点是你们全部大佬也被我抓进去录音室的那些声音，现在也都混进去了。我只是哇，前2天我声音有听到啊，我真的听得好感动哦，真的。哦，爱肝也可以。哦，前年对不对？爸爸手。你们都记这么清楚，你们一定有在里面，就让我猜不到。泡泡熊也是其中一个。哦，我的天哪，真的，谢谢你们，真的谢谢你们大家。那谁？一日不发疯，便觉言语索然无味，面目可憎。我懂，觉得超赞的，谢谢大家。对，就是真的是超赞的。等到这张专辑的消息渐渐可以露出的时候，我们就会再慢慢的把我们这一次很庞大的阵容再一一介绍给大家。真的是，哇！我只能说，超级下趴的阵容，超级厉害的。很多神人真的有机会参与到我们这次的制作团队，真的是感谢 Double 老师的牵线，超级幸运的啦，真的。好好保养我的喉咙。盛红很累吗？你还好吗？柚子真的50岁。对，就是家里还有一个就非常优秀的孩子，今年也上了中山大学。对。然后他自己虽然说是50岁的熟男人，但不晓得为什么看起来就是像那种20几岁的年轻小伙子，实在是太会保养了。对，我大概猜想他每天那个胶原蛋白都是用灌的，对，真令人羡慕，对不对？没进去录音室就不知道，不是爬熊，我就问，我是不是一直意图要把你抓进去？我那个讯息私讯你几次了？对。但是没办法，对，趴熊毕竟在中部，是不好意思，就是劳烦他上北部啦。对，那天2位老师有随便一起放出来过，听起来很啊，真的假的？所以你们那天有在录音室已经有听到，就是你们当天录的东西一起放出来，真的是雄壮威武吗？超级雄壮威武的。好，顶楼拍哦，好，没事，OK，いってらっしゃい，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小心哦。2位老师超强吗？谢谢你们大家愿意把你们声音录进去。然后啊，就是其实我们这次邀请的大佬里面也是有一些比较害羞，然后可能对于录音这件事情就会真的是比对的，真的也比错。对，所以我们是基本上真的就是看大家的意愿。然后即使我们其中有大佬，如果说您过去真的还是觉得很害怕，就只能吃瓜，但是没办法走进去发出声音，真的也没关系，因为基本上那个时间、那个空间就是你们的，你们要不要发出声音是你们的自由啊，是不是？对，如此的自由的聊天室啊，不是聊天室，对，也是很自由，对，如此的自由的录音室，所以希望大家总之玩得开心就好，不管你们是不是真的有被抓进去，因为抓进去那个氛围其实真的会很紧张，对。感受到我的紧张了吧，各位大佬们，感受到了是吗？福利熊这么老以后是站在造势舞台上，对，福利熊超老的好不好？他们都是可能我只是立个旗，瞬间会拔掉的那些大佬。对，我就不该唱歌，我每次唱完歌都会出事，不知道为什么，很奇怪。柚子都要报警声，柚子，我跟你讲，这个造谣真的不是，这我的弟弟干奈呢，说那个，说那个学那个奈呢，这不是我的锅呢，那个金孙那个不是我的锅呢，对，为了外部先弄了内部集合，让内耗有点大，哇，辛苦了。幸好今天吃好一点，我们吃饱，明天再战。你那种骚老朋友图个啥？还不是为了你们？爸，你是不是有病？哎呀，柚子是2位老师早讲，你只是个小咖，不会啊。其实我觉得，其实不要把，就是我觉得大家的专案赞助
只要你们愿意，就是有达到就是那个门槛，其实对我们而言都是大佬诶，不管是专案赞助，还是说在猪猪频道，就是常年滞留在黏在我的高阶会员的这些林林总总，全部都得要邀请进去，因为我觉得说真的，钱真的很难赚。对，所以我觉得你们真的愿意从你们的娱乐费里面每个月拨出来成为我的高阶会员之外，那我们这一次今年度对我而言是最大的这个企划，你们又愿意真的是大笔的花这些钱被我揍，对，这样讲就有点奇怪。我就觉得就是被揍以上的大家我都必须要邀请过去之类的，那当然也是有就是不方便过去的大佬，或者真的很害羞发出声音的大佬都没关系，至少我觉得真的要好好的就让你们知道说我们是很认真要做这个专辑。对哦，听到趴趴熊福利熊没？他真的就是福利熊啊，福利小福利，福利小福利，玩具福利，Happy Day， 玩具福利。我最近没有立什么旗，我应该是不会被制裁，所以不用担心。我可以很嚣张的在那边唱这个歌。等一下，你要记什么这个奇怪的账？我最近没有立旗哦，没有哦，知道吗？等一下，上去跟你说进去是大佬，你是好不好？大家都是大佬，不管有没有进去，在我心目中大家都是大佬了。自由的，我那个自由的，我是自由的，没有全保自由，那我每说一句话都会成为那个。等一下，好可怕哦！对呀，太可怕了。柚子，你先去做你的那个论文，加油！对，柚子快去！柚子，等一下，那个不是我的锅啊，真的啦！我就这样说很优秀的儿子，吴贤老师，你就会在这头上。等一下。不是我们真的是对巫仙老师这样非常的感谢，非常的温柔。但是在我头上是怎么回事？去参选吧，在台上唱大咖好，趴趴熊市长。再等一下，仰望你的背影。等一下，这个就不是我造谣了，这不算我锅，对，这不是我的锅吧？趴趴熊要变成暖暖熊市长，为什么又是我？趴趴熊市长好像上个月是什么？ゾトピア，ゾトピア，那个是什么大反派？越唱越心虚。他居然要自首，大全熊我就为什么又记忆体不足了？我今天就不能跟你们聊天吗？难道我今天就必须唱歌吗？就记忆体不足了，记忆体一直不足呢。等一下，我再把那个记忆体叫回来。等我一下哦，马上回来。好，这样子大家应该就回到我身边了。好。唱完福利熊喊猪猪踩我，这个我就不敢唱了，然后唱下去我会出事。没有拿手收，我没有办法收买你啊，柚子。动物方程式，如果你没理解错的话，动物方程式2吗？哦，下个月要上映了，是不是？我其实听说1很好看，但我都还没有看。我有好多电影都没有看到，好想看哦。好像是动物方程式，好想看哦。然后看一下谁爱吃记忆体吗？一定不会是我。对，记忆体不足表示得做健身环了。对，我已经很久没有跟你们做健身环了我真的很久没有做健身环，我真的搬家过来，然后真的也对健身环，我那时候都跟你们开那个最高30，对，最高30的那个强度，那做的上气不接下气，妈呀！不过我现在房间空间比较小，不是不能做，就做起来会很背很卡，你知道吗？做起来会超卡。
对啊，我真的很久没开健身环了。有时候看台啤也是有一种看猪偷皮牙的感觉。看猪偷皮牙，哈，那是什么意思？一部国宝的喜欢美美男生哦，可以推荐给我。健身环不是会生专属的吗？健身环我记得我当初是怎么开的，我忘记了。我健身环那时候是有什么条件吗？还没看的想去看吗？对啊，因为就是听说很好看。猪散肚子了也不要。我是肚子有点饿，但是我不会吃记忆体哦。怎么变成越南文了吗？看，那你？我查一下。黑喜虾会，黑喜虾会。等一下哦。像健身环对猪来讲强度太低了，我觉得其实因为如果是以有氧部分的话，还是会上气不接下气啦，还是会。你们记得我其实体力一直都算是还不错的猪，所以我去年开始有在玩，然后我每次都是用强度30在玩，然后其实我发现它还是会很累，真的还是会累。对，就是因为它如果是有氧的状况，然后间隔就很密集的话，其实还是会上气不接下气。对，圣诞节的酒砸利奇，我是有没有这么爱利奇啊？我是有没有这么爱利奇？圣诞节的酒砸利奇，然后就变成了说健身环。天哪，哦，是健身环彩虹是吗？其实猪要不要这么爱利奇？救命！然后再夸100次吗？哦，谢谢，那我要对我先夸1000次、10000次，对，你们都好棒哦，猪多比亚，猪多比亚，猪，我知道那个动物园是 G O 猪多比亚是吗？猪多比亚啊！読み方わからない。まあ、とりあえずそれはいい言い方よね。我唔知啊，咱俩唔过听讲诶，电影就好看，就过追诶。我嘛是想要看诶，很想看呢。酒砸很久了，超久。这是多久没有在你们面前喝酒了？没有，已经很久了。通常都是圣诞节，我记得往年都是圣诞节。对，玩健身环强度真的不够，大概是我们有氧习惯了。哦，对，如果真的长期健身，或者说有在骑重机，说真的，那个强度真的是远比健身环还要再大好几倍，差很多。对，所以其实有啦，健身环其实也是可以操到我，对，我真的有被操到，超酸的。唐吉巴桑，もうすぐクリスマス，嘿呀，马上要到圣诞节了。哇，时间真的过超快。我今年往年我的酒砸好像就1年1度。然后就只有在圣诞节限定这样子，对。但是今年是不是25号也要放假了？是这样子吗？对，今天25号是平常日吗？还是刚好碰到假日？烹猪，彩彩你家特别甜啊！彩彩你家特别甜啊！那坏仔仔，像就看到仔仔，下意识就要殴打他一下，这样子，对，团宠嘛，很嚣张嘛，殴打这样，要不然就是折断。原来迪卡有酒砸吗？的确，如果是今年度来的新观众，应该基本上很像没有让你们知道，我之前是的确有酒砸，但是1年1度的，真的是就1年只有1次，对。然后，但是就是因为我这个人基本上因为了养喉咙。我不太喝酒，所以如果真的要酒砸的话，我通常都会设一个门槛，然后就不晓得为什么都会被拔掉，就不晓得为什么会被拔掉。Mariah Carey 要解锁了，猪酒砸要解锁了吗？猪酒砸，我在想，可是像这个东西现在不是不能猪酒。
长官，你在宣传什么？你们自己去看回放不就好了？一年一度，感觉也不是不行，有放假后无声，感觉不是不行。可是我今年在想说，像这种口头上的，我跟你们说好，我可能今年你们直接说我酒砸来啊，订购机啊什么之类的，谁怕谁啊，来输赢啊，好之类的这些东西呢，是不是像 YT 会抓？好像就不行嘛，对不对？那我想爱，我跟你大家输牙，我最喜欢跟你各位输牙了，是不是？输牙那种感觉真的是超赞，来输牙之类的。但是像这东西，是听说 YT 现在不是有新的规范，说不能这样子，这样我就是坏主播之类的。这种印象就是有一次你喝酒请了，反正要置顶，等一下，不是他，对不起，我真的不是故意的啊。不是，我那个时候真的没看清楚哟，我真的很抱歉，我真的不是故意的。冲锋跑队也无效，1个小时那种硬的汗那么对，所以因为长期就是在骑重机，其实就是健身环真的就是对柚子而言就是小儿科，什么好想被扁了，然后打篮球至少2年没碰。应该是那种拉伤到现在，像背这样子，脖子那种没什么那种安全帽那种，那到底不知道。我天哪，恰恰你要小心哦！就是最近天气冷，我觉得你可能关节那部分，或者是后颈啊，你就冲一点热热的水，或者泡热热的澡，应该是还不错。马克先生感觉也来很久了，但是新观众，以前都是力骑酒杂，然后在酒杂永动机，对，变成了酒杂永动机这样子。有3K 上。还没开始唱歌，我只要唱歌我就会出事，救命！我就唱歌就会出事了。知不知道养喉咙吗？喉咙听说很贵，而且我还帮我吃蟑螂，它好乖。然后酒杂还好，金牛不要走真的吗？金牛不要走 YT 基本上安全。所以现在我跟你们讲说，好，我们像只要那个3枪，然后什么彩虹几道，然后这样子 YT 就不会抓，是这样子吗？拔起不会吗？不过要改限制是什么意思呢？我真的觉得这跟法律一样你们像都是我的法律专家，我的律师们，我们应该要怎么玩才不会被归类成坏宝宝？对 ，YT 的规范还没正式公布，像那种草案大概说明是的，宝贝，是因为这种游戏有关纯懂内没事吗？也就是说，现在我跟你说，来呀，订狗机啊，我们是今天几道彩虹，那我们今年度的那个酒杂就有了，情乐酒杂之类，是这样子我就安全了是吗？这样就安全了，可以这样子玩是吗？你要多上一个所以说现在如果说即使是我这样口头跟你们说好，我们来苏牙，但是我要多上一个 R18 的限定，也就是说今天我真的跟你们苏牙了，我现在已经讲了，等一下我这个配信我就要上 R18 的这个就是限定之类的，是这样吗？猪猪我要涂什么东西彩你等我，最近太忙了，涂的事情我再跟你说明一下。对，因为那个图呢就是会有那个对，我们团队会讨论说那个对，你再等我一下，对，因为我们有其他的考量，等我一下，对。这条有个奇怪的现象，就是你力气就冲几次水一定会被绑，不一定啊，对，因为今天我也没有跟大家讲，原本没有跟大家讲说我要力气啊，所以今天其实我去装水，我觉得我也安全，不是吗？然后。YT 没有金牛一句就抓不到，那好 OK， 就是说我只要就是没有让他跑很多金流，那 YT 就不觉得我是坏宝宝这样子。总听起来有点沙沙的吗？有3K 3，我跟你说，你不用担心，我的感冒其实在10月份的时候有算是11月的时候有来一场大的，也就是说11月初，对，就是已经7个月没感冒的我觉得自己好棒棒，但是11月一感冒就是来一个大的，声音又没了。对，而且我记得是大佬进聊天室的那天我狂咳到不行，然后不好意思让你们一直听我的咳嗽声，那天大家应该印象很深刻，我就一直在咳。然后现在喉咙复原期会有一些卡痰沙哑，那个不用担心，就是复原期而已。对，不要把金流绿色的调开出来就好。那请问一下，目前左下那个小山枪您好，目前左下那个小山枪您好的部分，那我像这样开出来的状况是可以的吗？还是说我就连这个小山枪您好我都把它关掉，这样会比较好吗？就那个募资的这个那个图之类的这样，哇，你们真的是好棒哦，就是
都帮主播把关，然后让主播不要变成坏朋友，不要变成坏小孩。然后我追一下聊天室，按照目前释出的说明，不是要我们注意改成哦，好，那也就是说，我今天如果真的不小心被拔起了，那我是不是就变成 R18 的这个配型，就这样子？开场那只，等一下，小喵喵，小喵喵，好，对，就是对，好，不管怎样，我们今天这个配性可能就真的得要转28。不是，我只是要跟大家讲说，要乖乖的穿上胖次，穿上衣服，臭男生不可以不穿，不可以不帮助娃娃穿胖次跟衣服。挂上 R18 基本上没什么问题，相当于免死金牌了，毕竟连我的摊位没有28，没有，每次都是肚肚不够18，注意挂 R18好像就不会有收益。你说广告费的收益是这样子，撒撒给哟，心中撒撒给哟。现在可以要玩金额大的话，的活动就不要开，就不要开。爬虫是不要开左下的这个就好了吗？那也就是说，其实大家走绿界也可以耶，因为绿界有那个效果也是可以出来。等一下哦，一样有收益，只是不会推广而已，这样子。那这样的话，我们现在，等一下哦，这个左边这个小三枪在闪动的这个，那是不是当下如果我们真的好，我们九杂立旗，我们就是今年度可能几道彩虹，我是不是就连这小三枪你好都把它关掉，这样就更加的保险了。18，什么喵喵谁教坏了？明明你们穿上胖次就好了，不是吗？天哪！三枪条绿这条声音都不要，让它测不到。Oh my god！ 好，那也就是说，好，今天我们就真的要立这个旗了。然后我只有说好，那请大家请走绿界。好，然后声音什么的我都不开。那这样子，基本上我就完成了这个旗。对，但是目前直播那个音效是没有出来的，这样就安全了。然后那个条也没有让它跑，这样就 OK 了，对不对？天哪，你们真的很棒，你们真的有在帮我们做功课谢谢你们守护每位主播。因为像这个九杂这个东西，其实我自己本身很少会立这种旗，是因为这个比较大金额，然后再加上说真的，今年度比较多就是比较重要的活动，所以我其实今年度基本上是很少有立旗。好了，上次那个旗不晓得为什么一下就被拔掉了。不行，我跟你讲，我之后在过年以前我要开那个什么绕口令，因为我旗被拔掉了。然后那个绕口令最近我们写红胎的那个绕口令也很红嘛，到时候我会一起讲，然后可能会让大家崩溃，但是不行，我要努力，我要努力证明我在学台语之类的这样。对，那今年因为就很多就是比较重大的金流，我希望大家可以跑到我们的募资活动，所以比较高额的旗我就刻意不立。对，但是今年感觉我们的活动跑得都差不多了，很像九杂可以来玩一下是不是？然后他要抓的这样是禁止玩，还是禁止在未成年人的面前玩？我觉得很像单纯啦。如果说 YT 他单纯是想要保护小朋友的话，其实我都是支持的。那支持之外，我还希望说那就尽量我也这边也就配合，因为小朋友其实现在在使用这些网络年龄层真的是越来越低，那在他们还不会去判断说这些东西是不是真的值得投资，或者是说这个主播是不是真的是坏主播不怀好意要骗他们钱之类的这个状况下，我倒觉得这些规范如果是为了保护小朋友的话，我是绝对举双手支持。对，那反正就我们大人想要玩得开心，那我们就遵守规范。对，我们也要当好宝宝，遵守这个规范，然后一起保护小朋友。我倒觉得这样也是很 OK 的。对，那我有说 YT 抖内音效也要关掉，没关系。那现在我就，那请问呢？我再请问一下，我们像 YT 或者是三枪，或者是绿界音效，我们都关了。但是绿界会有一个那个什么跑出来啊，它就都有那个动画跑出来。
就是那个好，我现在开起来，等我一下。就如果说你们像投绿界有没有？然后不是会有动画？对啦，我吃兔兔的动画怎样？就是泡芙老师之前画给我的吃兔兔的动画。等一下哦，我记得我应该还是用那个。啊，等一下，我是太久没登录后台了吗？我忘记密码了，等一下完蛋了啊！啊，要不？等一下哦，我的密码是什么？然后，あれ？あ、不是、これじゃなかった。これじゃないわ。これ？啊，啊，是哪一个啊？等一下，完蛋了。这个吗？哦，有，然后，この配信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啊，这是一笔赞助测试 Q 的。这是一笔赞助测试 Q 的。好，等一下我回来追一下聊天室。可是那个我的那个怎么没有出来？哦，救命！等一下，我现在好忙哦。我记得我那个吃兔兔的那个音效呢。好，然后对不起，我追一下聊天室。竹子伊拉夏也没吃，只要拔起速度。我的天哪！原来是这样子吗？天哪，不愧是大佬呀！不愧是竹子，哇！大佬的思维果然跟我们不一样哎。好，只要今天说好，我们今天可能要来拔起我们那个情乐酒杂，真的是1年1度，真的是大家真的是辛苦了，我们就当做是一半的，算是尾牙前夜祭来玩。对，我们准备今天我们这配线要拔起咯。好，总之呢，在开台之前拔掉就没问题了嘛，对不对？哇靠！不愧是大佬，梅子伊拉夏，我们的声音，大佬的声音已经很完整的录制在我们这一次的专辑的其中2首歌了，而且大宝老师已经放给猪猪听了，我真的超感动的，希望到时也可以感动给大家，真的超级开心。然后等我一下，我现在可以要玩大金额的就不要开 ，OK 没有问题。然后音效就尽量不要，所以我刚那个音效尽量不要，对不对？准备好5分钟8期的节目，等一下，这个也要确定我们是不是真的，你各位要参加我们这一次本年度的情乐酒杂8期，这个非常防止卫生的不对的，是，我倒觉得这个是很棒，但是不清不楚的确也很难搞啦。长官，那种直接宕机，我先直接宕机，没事，我先工作辛苦了。然后只要8期，好，谢谢梅子，超赞。然后。轰，好难，梅子好主意，没有我的平法的想象太强了，只要旗没插上就没有拔起的问题了。然后，猪配信，对，猪配信。然后，对我今天在配信没错啊，长官，忘记密码直接重设，能避开就避开，不晓得它会真正在哪里，也是呢。你们真的好棒哦，感谢你们一起保护我们主播可以存在这个频道长长久久。然后才说伊拉上瘾，主办研究抖内的机制，除非是等一下，原来你们除非是这个意思。等一下，我记得有那个可以出来啊，我记得有啊。你们等我一下，我觉得我很快就把它弄出来了。然后那个音效不要开嘛，然后。绿界，我记得可以呀。然后现在，赞助讯息的音量我把它关闭，好，然后动画音效及音量大小把它关闭，好。储存成功，那我再测试一次。
好，他现在没有音效了。好，他现在没有音效了，也就是说真的是没有音效了。只是他那个吃兔兔的动画没有出来。好啦，就当我今天出费信可以吗？行了，别去吧。对，我问 2.0 说的。好了，我 2.0 应该是比我还熟，因为 2.0 就是2.0 出道之后疯狂在拔起，没有错。2.0 一定比我熟，没有错。欧美实况主已经开炮轰炸了吼。那再等等应该是有规范，的确是呢。这个规范其实我是觉得，如果说是要防止未成年不理性消费，很 OK 啦。但是规范其实清楚一点，才可以让身为大人的我们知道怎么成为一个优秀的大人，又可以安心的配信这样子。感觉像是准备迎接1周年，从老师那边拿到绿戒，真的很超好。哦，真的假的？而且其实很像现在那个6月老师那边的绿界，很像也比较没有办法通，就是没有办法连接过来了吼。因为前阵子我还有就是跟6月老师稍微打个招呼，不是那种怕酒后，不是奇怪怕酒后，是真的说，老师好久不见，感谢你研发那个绿界的那个平台之类，我是真的衷心感谢我不是问候他奇怪的那个什么奇怪的问候，对，然后我顺便问他一下，说那个绿界的连接部分，然后绿老师也说，现在很像真的还蛮多 bug 的，就是很多东西连不上。对，然后我只是觉得说也算是很怀念那个时候，就是我们疯狂拔起，然后那个时候6月老师安排的那个什么彩虹的颜色啊、金砖啊，那个都超下趴的。对，然后其实6月老师现在还是有在陆续在开发那个绿界的一些什么效果什么之类的，但是他跟我讲说，很像真的都还是连不上这样，对，然后所以，但我觉得没关系啦，就是过去的确是给很多 VTuber 不管在拔起还是募资，有很多很很下趴的一些效果这样。好啦，我有空问 2.0 可以吗？我有空问 2.0 呢，巨星迷老师有开发新的小工具吗？台湾两 WC 试试哦，谢谢，就我没有吃兔兔。Hello， 你好吗？衷心感谢。紫色学校最近很多大实况主进场哦，就看 YT 要不要把流量放掉，也就是说他们现在都转到图奇那边去了，是不是？我没有吃，我就说我都没有吃过，所以说鸭鸭真的还算好吃。可是那只鸭鸭我是有让它回到主人的怀抱，我没有吃那只鸭鸭，知道没有？对，要吃也要吃更肥美的，不是？那只鸭超可爱，那只鸭是高雄某一个地方的小笼包摊车的宠物，超级可爱。就主人在那边卖那个小笼包的时候，有没有？然后他就在那边走来走去，超可爱，超级可爱的。对，然后有时候我经过那边，会去那边吃一间店家的早餐，然后我都会特别去看那只鸭鸭，就好可爱，它在这边屁股摇啊摇啊，这边走来走去，超可爱。然后手工佛煮饼干，对，我们上个月的回馈，超度手工佛煮超度鸭膜饼干，对，为了就是好好的超度10月18号被我揍很痛的，被我揍一拳的大佬们，我们就是揍了人家也要负责超度人家，对，我们这边一条龙服务，你们说佛不佛？超佛的好不好？阿成伊拉塞，史密桑伊拉塞，欢迎来到猪猪频道。我今天很难得可以开台，超级难得。正常就在 YT， 可能擦边球就去紫色吼。好哦，所以现在图奇基本上好啦，一堆大型实况主进驻，那也算还 OK 啦。对，毕竟 YT 这边有规范。就是我是觉得游戏规则就写好，那我们身为主播就自己选择要去哪里，就是这样就好了。对，简单来讲，什么求我没有吃兔兔，不需要求详情，因为真的就没有吃过，没有任何的详情，就没有任何详情可言。谢谢。还躺到床上看台吗？お疲れ様，辛苦了，お疲れ様。然后等一下我喝个水。
好哦。这个天气吃鸭鸭，吃鸭鸭很适合。好了，我只能说最近姜母鸭进补什么的，对，基本上还不错，就连我自己也蛮想吃姜母鸭的，对。可是我觉得，就是最近我有在，也是努力在热量控管，因为12月有还蛮多活动的，所以就希望还是可以就是控管到可能12月的中旬之后再说，对，控管到12月中旬之后再说。原来鸭鸭不是食材，不是鸭鸭，可以是食材，也可以是宠物啦，然后很可爱。熊大伊拉塞，午安，欢迎来到的迪卡边的，打起来很爽，是很想多来点。打什么东西啦？我在考虑，真是做烤鸭好吃呢，还是做成什么板鸭香？做成鸭肉面？不是，我看着它，我真的觉得它超可爱的，真的。然后不是柚子，我上次的上勾拳，我真的觉得我打得不够用力，我很后悔。早知道打用力一点啊，柚子还有再下一次，我真的不会再手下留情，知道没有？直接打到你们超度，直接打到你们可能退订，不行，不准退订我，不准。这次终于没我的剧了。啊，我就没有看到鸡在那边啊，不然也想跟他们合照一下，很可爱呢。现在这只猪在疯狂找兔子的片段。哈，我要找什么兔子吗？三杯壳。我就没有吃过兔兔，但姜母鸭好吃，有这么回事吗？我又找什么兔子吗？猪可以热量稍微放多一点。不是，你这个冬天。如果热量不小心放太多，一下子那个体脂肪就会超标，真的还是要努力的控管。到12月中旬，我再正式解禁，好吗？直接生猪拳，对，这一次就是上勾拳的话是柚子，然后勾拳的话是马克先生，然后目前感觉打得比较重的。其实马克先生那一拳很重，但是其实我跟你们讲，我对那个追生大哥那一拳其实也重。可是追生大哥他我跟你讲，他根本就是有在练的人，一看就知道有在练。他那个胸大肌，我真的是打了之后，我整个拳头是滑掉的，你知道吗？对，他一看就是有在练，然后所以我打他那个力道其实也是很重。我想说，哇，这个应该有在练，这个可以重一点。就他真的是稳到。我的拳头直接滑掉，救命！哦，但是对我总觉得这一次一拳特点真的是太值得了，连我自己都觉得很舒压。希望下次 B4 还在高雄，对，我们就跟板板许愿一下，希望还有机会在高雄啊。被猪猪打有啊，我真的有打他们呢，而且其中一个好像感觉伤势比较严重的是那个马克先生，那拳是勾拳，又下次就剪成袖子。哦，那个是很久以前，那个是我真的只是找不到兔兔的娃娃，他们就说我吃兔兔，对，而且那个兔兔还在我房间，一个用力过猛就直接进去打得出来。小天的其实我有稍微重一点，但是我觉得小天也像有吓到，我觉得应该肌肉超标，明天准备被打成粉末。那个马克先生就是我不晓得那一拳真的是对你而言有点重，我很抱歉。马克先生是下巴直接被我殴打，好想被这么好，我们就期待一下，我们明年度真的有第3届 B Stage， 可以的话也在高雄，我们就好好的对来持续我们今年度的一拳特点，结果最后就亲，不是啊，他我做不下去啊，就真的只要轻轻的对。筋肉操作80%，护育率兄弟，等一下80%我就有点怕了。我以前看护育率觉得他100%好可怕哦，因为很轻，力道不足。好啦，下次重拳啦！我这次其实有稍微真的是重拳。你们要看马克先生都快飞出去了，他这是被我打飞，你知道吗？打完内功提升1级，考试都100分，还被打2次。对，
柚子的那2拳，我真的觉得柚子很皮。我就第一拳没打到，因为柚子自己下巴往上抬，你就不需要往上抬，对不对？你就不需要往上抬，就被我打到了。你自己往上抬，我整个就骨溜没有打到，是不是？啊，好想再揍你们哦！希望就是真的下一届还有，对，那是戏剧效果。那我只能说，马克先生真的很会使用所谓的戏剧效果，对，真的是太会了，超级会。对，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飞出去，我快把他抓回来。但是想要一起摇摇晃晃走出场是吗？啊，好啦，我们寄托于明年，如果真的还有 V-Stage 演唱会，真的会再更重哦，好吗？也是稍微用点力，你就应该站不稳，穿有点高。好啦，明年的话，我觉得明年我是不是要真的给你们开个表单啊？就是那个轻拳、重拳，还有轻拳、重拳的选项是超白痴的。可以告诉道理，你们有种都给我选重拳，前劈前劈，顺朱砂什么演到烤肉还在演吗？为什么有演到烤？水母先生伊拉塞，你后面的上勾城是这位吗？哦，水母先生，我记得那个时候，对，水母先生那个时候，谢谢你特别有在旁边找出了你的那个什么明细的部分，就不晓得为什么在那个我们的明细没有就是看到水母先生，而且水母先生那天很好笑，他还在那个尾端放上了备奏备奏尾端，是不是？那张照片真的超好笑的，备奏尾端那怎么回事？大家在仓库墙壁那边，对，好，谢谢马克先生。OK， 就算被吓到，应该也是心动的吓到。好，谢谢小天这个土味情话大师，轻拳、重拳、先容拳，还开放力道，对，还开放。对，我真的觉得对了，对啊，还开放力道选择，奇怪，我们当初的对话真是很荒谬哎，我天哪！然后之后不要退订我，对啊，我之后就只能跟你讲说不要退订我，不要被揍一揍然后走心。我认为他们可能选择挨揍30秒以上，挨揍30秒，我觉得可能场面会一片混乱，顶多就一拳，对，真的一拳真的就值得了，好不好？对，真的非常感谢教练那段时间好好的培养我，就是在不止重训，在练拳很多的技巧，也是努力的速成猪各种技巧这样子。欧拉没有欧拉的选项，欧拉那个需要瞬间爆发力，我可能欧拉大概2-3个，可能后面完全就没力了，这样对后面的人不公平啊，对不对？超级不公平，对不对？啊，而且揍人其实真的还蛮累的，所以我就想说那个很舒压啦，但是真的还蛮累的，所以我明年要限量那个20位，谢谢。明年一拳特点我可以限量吗？谢谢，限量是残酷的。后悔选了轻拳，早知道就选重拳，太轻了没感觉啊、不会啦，毕竟有沙根桑你还要留点力气把那个猪猪的立牌搬回家了。谢谢有沙根桑，就是抽中了立牌，然后把它搬回家。对，真的是带着立牌，然后坐那个车回家，很可爱，超可爱的。我想在旁边摆上切记的腰杆，好啊，应该操作朱蒂卡这样。不过这算史上被逼打的快照。真的，我真的揍了你们了，我真的死逼生做了好多荒谬的事情哦。重点是你们还真的是乐在其中被我揍，我天哪！而且我就觉得很荒谬，就是超级感谢我的健身教练威力教练，因为就是他有时候时不时也会跟台一下，然后就是他刚好像跟到的那个台就知道说我要揍你们，就莫名其妙的开启了我的拳击课程，而且他是因为他真的有在跟台，所以他就帮我上了拳击课。我真的现在想起来真的觉得超荒谬的。如果教练没有跟台，我可能就没有那个时间去安排拳击课，那我们的一拳特点是不是就可能没有办法那么精彩，或者是拳拳到肉，是不是？那感谢这个缘分，教练开始跟我的台，对，然后开始知道说哦，我需要揍你们了，好，然后开始训练我，然后还在我的拳击课程
的最后一堂课，先叮咛万交代说：“猪猪，你一定要拳拳到位，拳拳到肉，重拳才是这个业界的奖励。”天哪，你知道他说的多语重心长吗？超级语重心长，我心里想说，你们到底塞了多少钱给教练？真的很荒谬哎。然后上完了拳击课，我就真的对我们在演唱会上面说了我自己砰，然后之后还得揍你们，然后你们还被揍得很开心。哦，立白超美吗？谢谢，对，谢谢，就是当时有到场的大家。没看到隔壁想被采吗？有这个市场哦，也是啊，是我知道是有这个市场，但是我没想到就是对你们真的肯花钱被揍，很奇怪。不荒谬怎么能支撑朱迪卡的观众？谢谢你们哦。没想到看到猪猪戴上全套亮了一下的工作人员，我也觉得很荒谬啊！当天怎么这么荒谬啊？教练超内行的好不好？对啊，教练真的超疼你们的。这是猪不行，太弱加重训。所以说大哥，我刚刚就是说你，我在揍你的时候全飘掉，你知道吗？就是大哥一定有在练，他超稳的，我的拳就揍到他胸大肌整个是滑掉的状况，哎，超级好，我会练。今年可能追胜大哥这一拳滑掉了，我明年补给你，明年绝对是我下盘绝对是稳住稳扎稳打的，直接啪的一声在你胸大肌。但重点是明年追胜大哥也要在，对，也要有购买一拳特点。对 ，MVP 是教练，感谢教练，然后他提升内力。我明年下盘绝对会是最稳的那一个，每个都打到拳拳到肉。每个打到就是对，就是打到很痛，但不准退订我，知道没有？下半圈加肯定是福米桑，不要这么认真，可以不要这么认真吗？可惜当时没拍下来，不然就是孙啊，你来看，这个爷爷被揍到像下巴照片，史上我也会揍。我真的揍你们！我对啊，这是合法，我们这个合法在演唱会之后揍你们呢。现场真的很棒，只站了5小时，有点谢谢 WEST 先生，这站了5小时，辛苦你们了。那也知道说就是这一次大家真的是久站，真的是辛苦了。对，那明年度我知道板板上有在规划要邀请更多的 Beeple 棚来尝试我们这一次的演唱会的这个形式。对，那我们可以期待一下板板会怎么安排，然后更加的期待是不是真的可以延续我们高雄场，希望明年也可以有机会在高雄场。对，毕竟是我的故乡，追胜者兄弟可以什么预立实力啦，嘿啦，对，没错啦，就是这样子。一般偶像的粉丝都要签名或者是握手，但就对，就这个圈子，对，这重点是为什么教练会这么了解？这是业界的奖励。为什么教练会这么了解？这是业界的奖励，这实在是对，实在是太熟络了。独特的粉丝见面会，而且我记得我当初在跟米奈板板讨论说，不好意思，我请问我可以在那个我们的握手会揍他们吗？的那一段话到底是多荒谬，超荒谬的。然后板板也说，应该没有不行，只要没有那个影响到其他队伍就好了。对，看你们呢。对，这个板板的口气就这样。我说谢谢板板，我可以揍你们了。对，好荒谬！我就想起来，真的是好多荒谬的事情发生在今年，真的是太荒谬了，天哪！啊，对，真的太荒谬了，算是独特的粉丝见面会，对，真的非常独特。已经有2个熟识的人兴致勃勃的去问什么？柚子，你们到底是去问了什么？现场5小时这样入场排队，辛苦你们了，真的是为了你们的推站了整整5小时，真的是辛苦了。减加起来真的是6小时，经肉操作100%，大概一般格斗技能都能弹开了。教练不小心暴露了，板板哈，没有我觉得板板也没有很惊讶，他说没关系，看你们哦，对，不要影响到其他队伍就好了哦，超荒谬。好啦，到底还可以再多荒谬？好，明年我们可以期待有更多在频道里面荒谬的一些规划。
就是真的很荒谬，对，太荒谬了啊！我喝口水，怎么可以这么荒谬呢？但是就是这么荒谬，然后我只能说大家真的都好可爱，又荒谬又可爱。对啊，今年完成了好多好多很荒谬，然后很神奇的规划跟企划。然后，神域伊拉萨去问 Vistas 啊，有2个。哦，真的假的？真的假的？哦，好，那可是我觉得这是可以问的吗？这是可以问的吗？我想说，因为板板还没有规划好，我想说我自己去问，不知道会不会很困扰。对，还有好了，我私底下面板板看说到底是哪一位。神域伊拉萨，然后这办就是在独特礼包外，还有现场挨揍拍立得。好啦，如果真的确定要办，我们再来讨论一下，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办得更荒谬，好不好？我们其实会想更荒谬，我们其实这一届今年原本想要再更荒谬，对，但是再荒谬下去，就板板说，可能没有办法，因为那个还有其他队伍，对，还有其他队伍，这样可能就是变成说那个场面一路混乱。要不然我们原本真的想说被揍完，你们全部都就是趴在那个旁边，变成那个人堆，就被揍完，然后就一个一个趴上去这样。所以第一个被揍会在那个下面被压很久。然后这个板板说，那这个可能要到外面去，要不然会影响到其他队伍。我说好不好意思，板板经历过像这个罐头，他还在见怪不怪。对，就面线每年都可以，对，可以很荒谬。我们今年除了被揍之外，还有那个3哥准备的金金芦笋汁，哇靠，超本土哦，那个也好喜欢哦。迷你要拿大棒棒，可以啊，柚子，我就说你们就准备来，我没有不敢拿，就怕你们不准备过来。有看到板板真人哦，好的，哦，这不是我们阿义师吗？阿义师伊拉塞。阿义师好久不见，对，我们今天是初见，对，就是稍早我们妮妮的，就是这个初见的旗被妮妮拔掉了，今天你各位都是我的初见啊，各位。之前板板在发推的底下留言，嘿，龙飞伊拉塞，那些每年都有新花样，对，真是非常令朱蒂卡欣慰，真的是谢谢你们。为什么每年都可以这么荒谬？太有趣了啦，对，然后。是不是旁边要准备睡袋跟点滴？这我不好说，但明年如果日期出来的话，我们就可以来安排一下到底要怎么荒谬。对，这里突破了你对 V 的认知吗？不好意思，我的观众也突破了我对 V 圈观众的认知。我真的觉得他们很疯，他们很怪，但是我好喜欢，我好欣慰。扮坏成真，明确无双主题。对，是我们阿义师，也是我们的婴儿时怀旧香菜花生糖蛋糕的得主吗？对的主人。我们怀旧花生糖蛋糕真的很好吃，我自己其实有就是做另外一颗试吃，真的很好吃，因为它真的会完全让我想到以前那个花生香菜冰淇淋春卷的那个味道，完全完美呈现，真的是超赞的啊！讲着肚子饿了，对，而且就是哇，在这个下午果然就好多话想跟大家讲。讲着已经快3点半了，我怎么还没唱歌？我还没有唱歌，而且真的忙了一整年度各位面线们，真的朱蒂卡今年度真的就是一忙就是忙了一整年度，然后也谢谢你们提醒我的酒杂情了，真的是1年1度，只出现在每一年的圣诞节，很像真的也是快到了，我的天哪！新观众可能不晓得猪猪之前有酒杂情乐过，对，因为对我而言那个太珍贵了，因为我真的是不喝酒，然后我又不喜欢情了人家，对，所以观众在提出这个要求的时候，我都会丢出一个很莫名其妙的旗号，我就插在这边，你有办法拔就拔，而且对我而言那是很难拔的旗。就不知道为什么就会被拔掉。我们的酒杂情乐就这样来的。而且说真的，我的情乐是一点力道都没有，而且我是真的不喜欢情勒人家，我觉得你有话就好好讲，你情勒人家干嘛？人家会比较开心吗？对，
他们很开心。我以为的东西，他们不这么认为。我真的是不同大佬。对面轩观众有办法使出牙痛牙，那个真的是超好笑，而且还有被摄影师照到，那个超好笑。什么速度啦？对，才使用了牙痛牙，效果超拔群。有啦，我们今天还是要唱歌一下，今天是歌回，对不对？对啦，今天是歌回啦，才使出牙痛牙，五音麻痹5分钟，真的是超好笑的。哎呦，我觉得今年都跟大家一起玩出好多新花样，好好玩哦。然后一转眼就真的是。真的很快乐，对，很开心啦，我自己也是，就觉得你们好奇怪，但是我觉得你们超可爱的，对啊，酒杂情了，都已经跟你们玩过大概玩2年还3年了，你们不会腻吗？你们今年还会想要酒杂情了吗？在圣诞节，它已经变成了一个既定的1年1度的 SOP 了，你们还会想玩吗？不会觉得很腻吗？12月25号，我看一下今年的哪一天呢？因为像这个东西，毕竟已经到了不知道第3年还第4年，其实我也很担心说，不知道观众会不会觉得说，想换其他的计划或其他的心意这样子。哇，那天是礼拜4。明天礼拜4，但是我们可以在前一天后跟大家一起玩。就是如果真的有被拔起，如果大家真的也还想玩的话，我们可以改由24号。对，看一下，对啊，因为那天礼拜4没错。酒杂是卢小小，对，因为我就不会骑了，所以我会变成卢小小台耶。这种卢小小台那个不痛不痒的东西。当然开心，勿忘老公天下那种大旗被拔事件啊！可是我不会立老公天下第一的旗，因为我就知道我不会唱，我知道你们可能会拔掉，那拔掉我就必须唱，但是我又不会去唱，因为我觉得我唱很生草，所以什么威风堂堂什么老公天下第一那些歌，我其实不会立那些旗，因为万一被拔掉了，我就必须唱。但是我就觉得我不适合唱，而且唱的比我更好的太多了，所以我不会去立那些旗。可是我觉得酒杂情呢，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觉得我们真的可以来安排一下来玩一下。而且也谢谢大家有跟我讲说规定规则，谢谢趴趴熊以及大家，你们真的法律专家。就我们即使想要玩这个酒杂的拔旗，我们至少也知道怎么不会伤害到小朋友，不会让他们不理性消费，然后我们也可以不会被贴上坏孩子的标签，这样很棒啊。结果都是去倒水，等下为什么飞翔之梦你知道啊？确定要唱？我没有要唱，我真的不会唱这类的东西，我顶多跟你们，如果今年度真的要酒杂情乐台的话，我觉得看大家想不想要有这类的算是回馈。对，如果要的话，我们可以来安排一下什么时候要来插旗子，然后拔旗子之类的这样。对，但是老公天下第一这个我不会插这个旗，因为我觉得我唱起来很生草啦，所以我不会插这个旗，因为被拔掉了完蛋。对，我觉得我还是会，就是唱歌的部分，我们还是会在那个台语歌上面做一个比较精进的的一个研究。对，所以福利歌的部分，其实猪猪不太会开这样的一个旗。对，因为我觉得不插猪猪这个，因为大家唱的比我好。所以福利歌的部分可能就对比较不会看到这类的旗，而且我也不太会插这类的旗，这样。对啦，大概是这样子。最近天气真的变得比较凉真的，就连高雄也有感受到满满的浓厚的秋天、冬天、秋冬的圣诞意味了，这样子。对啊，时间过得好快哦！我真的今年度真的每天就是忙，然后的确是真的很少有时间可以开台的时间呢，真的。然后常在想说完蛋了，观
观众会不会觉得很无聊？然后就是会觉得有时候觉得天哪，就没有办法陪到大家，然后就觉得还蛮抱歉的。对。但是谢谢，现在就是我在开台时间，大家都会回来。对啊，就觉得好欣慰哦，感谢你们大家，而且居然还有帮我记着，就是我的酒杂情乐台是在每个月的年底。对啊，就想着，对耶，真的，一忙也是忙了一整年。对，然后我们专辑真的在11月的最后啦，就是一定会把它做完。对，所以就是猪猪的消失，我觉得今年的12月中旬以后，应该就会可以慢慢的回归正常的开台了。真的啦，真的，真的啦，相信我啦，真的啦。如果再回归不了，对，代表我们是不是有一些就是很好的事情对发生了，就代表说可能因为有好事情发生了，我又得要去忙其他好事情了，这样想也好嘛，对不对？对，这样想就好。而且讲到那个去倒水之前呢，不会成功让倒水回来。重点是我还有一次把那个水放进冰箱，救命！超神奇，就很好笑。对啊，总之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总之谢谢大家，就是一直很照顾猪猪。等一下，我的聊天室又不见了，救命！等一下，你们等我一下，我的聊天室，你们等我一下哦，我再把它抓回来。天哪，今天聊天室一直跑掉你们等我一下。奇怪，今天聊天室怎么了？而且，救命！等一下，你们等我一下。你们等一下，奇怪 ，Hello， 你们有在动吗？等一下哦，我的聊天室现在不会动救命啊！你们等我一下，我的聊天室现在完全不会动等一下，等我一下哦。你们 ，Hello。Hello， 你们现在是有人留言的吗？Hello， 你们现在是有人留言的吗 ？Hello， 你们现在是有人留言的吗？等一下哦，你们等我一下哦。有了吗？哦，有了！哦，天哪！对啊，刚刚聊天室很像，等一下啊。对啊，聊天室超级卡住，我就想说，怎么卡这么久？刚刚超级卡住不好意思，我想说啊。我再抓回来一下，等我一下哦，等我一下。我想说，天哪，怎么今天聊天室怎么了？我今天不是乖乖聊天了吗？我今天没有唱歌，为什么今天一直被聊天室弄？我觉得我今天很乖，为什么今天聊天室都一直弄我？我就问，我今天是不是很乖？谢谢我应该去 DC 看的，我的天哪！我想说，奇怪，我的面线呢？天哪！等
等一下哦，等一下，我刚刚又从哪里？彩莫名其妙成了全场焦点。我从阿义师这边就没有看到阿义师了，我就想说奇怪，这是年番，一年一次，谢谢你们，感谢我们阿义师29个月神族之眼，但是你们眼睛业障重，他是我们的萌星，对，他是我们绿界萌星，然后好生现在是新人，谢谢你们，每年就是为了这件事情跟卢小小。其实当初就是会因为担心，所以才立起，所以就是想的话。自然没关系。但樱花感谢可以。等一下，你们这些东西我真的刚刚完全没看到他唱过更扯的，不对，没有因为爸爸妈妈不知道我在唱什么。对，薄荷一拉下来，等结果吗？可以的，一定会有好结果。谢谢薄荷过来。适合人唱那首了。等一下，对不起，我追一下聊天室。我刚刚怎么一度没看到你们聊天室？樱花拥有的大感谢，大感谢。对啊，我水放在冰箱里面啊，出什么问题？怎么会传不出去？聊天室卡住证照过了。好，对，聊天室又迷路了。谢谢长官的测试，谢谢你们，有了，谢谢你们回来了。对啊，我刚刚想说奇怪，怎么也太卡了吧？超级卡。对，荧幕上还是卡住的吗？我看一下，应该已经回来了，对不对？然后感谢我们趴趴熊39日以世俗总裁，感谢我们这个超级喜欢破坏的大佬。然后卡了超久的，我刚刚一段完全没看到大家，我想说完蛋了，这个速度一定是卡住了。对，因为我知道我在讲什么，你们会回我什么，但我想说没回到，一定是聊天室出问题了，100%。对，我这边卡，我们观众这边聊天室也卡。好，薄荷刚刚考过证照回来就不留，我不知道为什么。薄荷他也想跟你一样上下吗？怎么猪的放出给我 ITV 啊？这条都卡住了，可是问题我的字打不出去。你们字打不出去我看不到你们的字，我一度觉得我好寂寞。其实我当时也觉得完蛋了，你们应该是有想传什么给我，只是没有传出去。我想说完蛋了，我好寂寞，我想看到你们跟我讲什么。网页卡住，等一下，这锅不能我背，不可以。趴熊，我这边教练，是不是下午茶时间到开始？今天 YT 的聊天室已经记忆体不足宕机大概4-5次了，很夸张。然后西门吹冷气，感谢西门先生。刚是卡住，现在好了，面线正常。感谢西门先生用150块资本主义的力量替猪猪测试，然后彩绘聊天室，真的非常的开心，感谢你。恭喜薄荷考过证照，然后恭喜薄荷。然后我看一下，然后回来之后，对，聊天室就挂了。然后薄荷，我没得到过在吗？你超赞的，有，现在我看到你们，我好安心。我觉得我是一个抖脑，我没看到你们凑我就觉得好不安心。好了，谢谢大家。上下左右 BA 好，这个好怀旧的梗，但是我看得懂。我看得懂，对，因为以前哥哥都会揪我玩那个好难，可是好好玩哦。然后差点就要自言自语。其实我知道你们都有看到，一定就是卡顿了，8月1号先生。然后对，等一下空记指令，好，马克先生，好，在，我在，牛妈，刚刚一度聊天室卡顿，然后有点的期待猪猪一个人撑完全场吗？我就知道你们一定都在，所以你们一定会回我些什么，对。因为我知道你们会回我是什么，所以聊天室卡的那个状况非常的不寻常。我知道你们一定在，只是可能字打不出来。还有刚才没有字传不出去，乱说话，怎么不臭也臭啊？什么东西？好年度什么定番？我们的酒杂请了，对你们而言是一个年度定番，然后并不会觉得很无聊，是吗？你们认真，那个要勒不勒的东西。可是我说真的我那个樱花感谢都在你们面前唱过了，很像酒杂情乐也没什么。而且我是1年1度的定番，好像也不是不行。对啊，而且其实酒杂情乐，可以耶，总觉得可以来玩一下。但是我觉得我们这次就不需要开太难。对，我觉得之前像
敬爱的董事们、面线们、尊爵不凡的总裁们、萌新们，我之前开过最高的棋是几道才红赤了，我有点忘记了。不臭味男生，什么鬼？你们的臭男生哦 ，AAV 动感光波，哔哔哔哔哔哔。有没有人说要臭我提高表示对，刚刚那个情况太夸张了，一定就是卡顿，你知道？居然没人臭我，完蛋了，一定是卡住了，一定是卡住了，100%，一天没被臭，我说都是你们啦，完全变成抖 A 了。鬼牌老公天下第一，没有，这个棋我不会立，因为我知道我不会去唱它。对，要玩了吗？我觉得可以玩呢。对，我觉得可以来玩一下了。然后这个棋我觉得我不会立得太难，因为只要大家都可以开心玩到就好了。哇靠！我之前开到2627，你们还有办法拔？我之前开到2627，你们还有办法拔？最高在2627还不是最高？来，黑箱书记官，我们这个书记官，请您开启您的那个黑箱书记的那本书。您当时帮我记了几道，您还记得吗？30道怎么回事？夸张30道，然后你们还拔掉。可是你们是年底的财力比较雄厚吗？最高30。酒杂歪歌是什么东西啊？请问福利熊，请问什么是歪歌？例如像豆退路那种是歪歌吗？什么是歪歌？然后我们会是抖 N， 对，怎么这不是我的名字先生？对，这个时候你们就不能粉水推了，不能什么锅都我帮你们背，绝对不可以。是，而且我跟你们讲，我今天绝对不会辜负大家所谓的歌杂，我一定会唱歌，我已经知道今天要唱什么了。对，普发一万，谢谢大家，非常的时事，我完成了今天的歌，对，我可以继续砸了，谢谢。恭喜各位，普发一万，相信你各位，如果是在线上登记，在这2天已经入账了，对。但是如果您不是入账的话，您可以在10月17号到 ATM 领现出来，在10月24号在邮局领现出来了。花家出一堆，感谢政府发钱，感谢普发一万。是这个水莲宝贝，我们可以剪个精华，对。我真的觉得阿令的歌最近被玩到烂掉了。我这样，对啊，都推入这个的年少轻狂又是什么？最终达标34还是33？你们的财力到底怎么回事？阿影师，你不要这时候出来！17个月了，谢谢追神大哥，谢谢，我们有在练的，30道已经确定要开了，剩下的那种伤害溢出。现在3点40分，歌词被改，搞笑的歌吗？搞笑的歌词被改，这个不是你们最会的吗？主播不背说不过，所以这种是来是什么的？主播不背说不过去，所以迪卡你是来是背，那是什么东西？歪哥要听郑经理老师，为什么？搞笑的歌吗？对啊，我觉得九柱清香就很棒。我真的觉得新香在今年帮我们改的那个九柱清香真是太有代表性了，你知道吗？对，下礼拜直接领，下礼拜好像对 ATM 直接领现。看了一下就36道，你们那时候到底是怎么办到的？36道到底怎么回事？众所周知，猪猪的歌杂都是，对，我刚那个什么，有一种悲伤，我已经唱了。对，我已经唱完我已经唱完歌了，我也可以继续跟你们砸了。对，36超恐怖，你们到底怎么不行？我觉得36道真是太，你们去年到底怎么了？为什么36道你们有办法解？到底怎么回事？你们是那已经不是年收100万的问题，那年收1000万的问题了。哎呦，怎么36道啊？黑箱书记官，而且是回顾而已。还记得36道好像没达标哦，36道没达标，但是因为我心软，我还是有给你们酒砸，对不对？对，我这个人就最喜欢就是享受就是痛并快乐着的过程。等一下，
还是迪卡来背什么东西？记得那时候36道差一点，这其实不是我没有印象，为什么会到36道啊？而且你们每年都臭我说太乖，说我不够坏，一下棋就被拔掉，没有挑战性。对，然后我就随便掷骰子，好，第一个骰子3，第二个骰子6，我说好36，我就随便掷骰子啊，对不对？你们就每次都臭我说坏不起来，臭我说太善良，这是哦，秀别嗨话感谢小便阿姨，那是什么东西？好像截止还34还35是吗？居然还有再上去，可惜新秀不在，好像有点印象。想起来36到2个7 ，20加16，最后达标34。对，那时候阿月就一直臭我说你就会不起来呀，你就对他们太好了。是这样子哦。我就随便掷骰子啊，第一个数字3，然后第二个数字6，好36就这样。不会啦，我觉得今年要情乐酒糟，我不会开这么高啊，太夸张了，这是年少轻狂啊，怎么回事？这年少轻狂，你各位啊，还可以玩3D，现在是真的要3D 了。真的耶！我今年有3D 了，我还让你们3D 晕，那个晃到不行的那个，让你们3D 晕的那个，我说的是那个神官冒童手武器，那个好大又好晃的那个，真的3D 了，真的好美啊！朱迪卡，你真的长大了，真的谢谢大家的照顾，谢谢金币奖的脚底，谢谢我们闪月的 Q 哥，谢谢大波老师的剪钩，谢谢巫仙在我身边督促我的台语，我要感谢我的天，我的娘，我的爹。真的我的天哪！我真的觉得我今年度真的是冲了好多计划，感谢人太多了，你各位，还要感谢我家面线，很爱抽我，但是每次都帮我拔起，但怎么回事？说迪卡太嗨，聊开始就顺势有啦。可是我刚刚有那个啊，有一种悲伤，我唱完啦，对不对？一个是情了酒杂，一个是四重出费。等一下。你们今年还想玩？我想一下哦，你们今年还想玩那个4重出费星还是5重出费星吗？你们想玩吗？今年？我想一下哦，好像没有不行好好笑，怎么这么好笑？可是不行啊，那个画面会很混沌，那个你们会完全不晓得到底谁在讲话，那个真的是很荒谬。然后修边黑死瞎会，对你们这是对不能说你们，是我们大家，咱大家真正年少轻狂，这羞愧笑脸，曾经太过年轻，这绝对真心。我们真的是太年轻了，我们去年的我们真的太年轻了，一个20，一个16，总共36，后来34。对啦，因为我想都开到34了，该开了。秀北嗨花，小编要扶秀北嗨阿姨。可是这样子要改反而很难改耶，会不会？感谢沉睡在肚子，我没有真的，可以要来5个问，就是要现在想想每次，对啊，因为年底就是固定就是会有那个3重出配性、4重出配性，很忙然后1年增加1重，所以这种3D 的神官宝就会4重。要的不就是荒谬？天哪！好，感觉可以凑上抽。对，我觉得快变成年底固定节目了，不合。好，我觉得就是如果大家觉得我们这个每年既定的 SOP， 第一多重出配性，第二情了酒杂，第三。我们很疯狂的年度尾牙，这已经变成我们3档既定的 SOP 了。加上就是您各位尊爵不凡的大家，就莫名其妙在我唱完歌拔掉的那个绕口令，国台语绕口令那个旗，我真的谢谢你们了，我真的是太感谢你们了。很像可以就是在我们年度非常非常岁末年终的时候回馈一下大家，这些企划连发，也是我们既定的 SOP， 可以来连发一下了。对。但是重点是这个旗你们要拔掉，重点是这个旗你们已经拔掉的是什么旗呢？你们已经拔掉的是什么？对，绕口令，我一度失忆。对啊，真的要变固定节目了，我的天哪！然后10周年
9重背心，你们觉得朱蒂卡有办法跟你们一起就这样子相爱相杀9周年吗？救命！下播后他娃就会留歌单的，对。他娃，我真的是今天帮你省了很多工我今天我们的歌就那个，对，我们的歌单就不发一问，是不是就完成了我们今天的歌，对不对？还好，对，没有错。秀北嗨华改成小编还有这个绕口令可以结合，不是。吴昕老师，你怎么是他们的？不是，你为什么是他们的友军？可是吴昕老师，我在加班，我顶多加班到6点是极限，这样算加班吗？我那个6点是极限的，这样算加班吧？我亲爱的吴昕老师，你信不信我把你抓来一起开刀？你再过去当他们的友军，你就过来跟我一起加班，让你完全不用改稿。来开价吧！不是黑箱书记官，你们认真吗？天哪，我是今天就要开了吗？天哪，我好紧张！等一下，各位董事们，我像正坐在电脑前，对我像是把我的背脊挺直。亲爱的董事们，你们真的认真要我开了是不是？一起倒数10周年，对呀，8月的之后准备更新表单。等一下。默默删除，他往抖内50讲华语什么啦？对，吴昕老师，我们说好的友军呢？还真别说，我觉得大家有机会见证朱莉卡10重奏。我跟你们说，我们如果明年度的金曲真的可以闯出，只要有机会入围的话。我们大概还可以再战5年哦，只要有机会入围，真的是在 B 圈是很大很大的一个里程碑哦。就是得奖真的是靠北太难了，我们就只求有一个入围的机会的话，我们真的有机会再战5年。如果他妈有机会得奖，可以再战个7、8年，真的是没问题的哦。天哪，柚子你这样讲，我突然想到，搞不好如果我们真的有机会被大家看见的话，我们就我们靠你各位董事了。靠明年，我们看有没有这机会受到评审的青睐。只要有入围，真的就可以再战更久。你看加班还是会下，对，就会下播的宝贝。对，我们虽然累加班，我们可能那个下次的加班就延续到明天的可能中下午再开这样。诺都有下播也是啊。然后主播也被虐，都会成为主播。不是，我们讲好的伙伴呢？我们是一个团队，我们是一个 team， 不是吗？提好登记土法已经录。我就问柚子，你那1万块，我们有很多事情可以做，对，我们不一定要拔旗，不是吗？结果加班的事被朱老破坏，真的道歉记者会。我笑死，没有吴昕你就乖乖在旁边赶稿就好了。对，100年老命是要迈入第4年，谢谢大家，我要迈入第4年了，我即将迎来我的那个4周年，真的快了。对，都只能看我孙子怎么。等一下。他那试问，你觉得要烧猪猪的新专辑，就是毕竟就是我们这个专辑不晓得可以做到第几年，不晓得可以出几张，所以你们现在已经算是超前部署，预料到猪猪可能这个出唱片会非常的顺利，可以出个都50、60年没有问题，是这样子吗？是这样子吗？你想想看，就是入围，对呀，福利熊就是。我真的好想带着大家的声音入围，我真的好想带着大家的声音入围，而且大布老师真的是爆肝到不行，对，然后就吴昕也是啊，好爆肝哦！我觉得我们的团队每个人都这么爆肝，然后大佬们就是又很努力的在录音室被我们就是那个痛并快乐着的录音，就很多，我真的好想带着你们声音入围了。好想哦！这不是只有我一个人的东西，这是大家的肝呢。先看2倍老师是不是我的友军？是啊，我们2倍老师绝对是我的友军，绝对是。我管他的，他就是。老师，2倍老师是我的友军。刚刚被盗账号，谁说我加班？吴昕，你不要学我。
不信我就说我请你不准选我，赶快弄，下礼拜就普发了，大家就可以投币了。这个什么加班台？不是你们为什么看到加班台会这么兴奋？等一下这位岳先生，我看一下，他这个这个念法呢？这个念法岳兰先生，好，我们就是查询一下。好啦，这个好啦，真的是不是我们加班台？到时候再看我们那个绕口令是不是真的要完成一个加班的形状？我们就先看看我们这次那个旗到底要怎么立嘛。成为史上第一位入围，第一位现场中明星粉丝。好，是，拔起就开加班台，不是，我们现在要拔的是九杂琴了。对，我们现在要拔的是九杂琴了。然后我觉得4重3重的那个初配信，我觉得直接安排了没有关系。对，我觉得现在比较羞耻的，不行，我还是觉得，其实我觉得Sakura，唱出来其实真的没什么，可是不是Sakura，的那首歌，我顶多跟你们耗个3分钟，我就可以下台了。可是九杂琴了，我要跟你们耗至少2-3个小时，那个多羞耻！不行，这个还是要立起，这个还是要立一下，这实在是太羞耻了，救命！可是我现在其实就是现在要决定，然后呢，什么时候要拔，我不知道啊。看猪猪的规划，如果真的有入围要怎么进场？我真的觉得入围，希望有机会啦。我觉得。好，如果明年金曲真的有机会去走一下的话，我觉得我们团队绝对会用最下趴的方式。但是如果真的有入围的话，我们才有机会去做规划。所以现在我觉得我们先把这个专辑做好，专辑做好之后，我们真的如果有机会看到那个入围名单有迪卡屯足迹的丢 V 的话，我跟你们讲，绝对会是很下趴的形式入场，好不好？就是一定会让大家很惊艳的下趴，真的，因为其实我们自己有在思考说，是不是如果真的有机会的话，我们要怎样下趴，多么下趴。樱花感谢之后，有多少 case 了？真的超羞耻！不是马克先生，你知道那个这样是多羞耻吗？什么 OK 的啦？快乐是你们在快乐，羞耻是我在羞耻。对，而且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这一次我们就走。不是，为什么我每次说要拔起的时候，小你就会突然出现？你们太夸张了。好，那就我觉得这样好了，因为现在就是因为有一些规范，然后又担心小朋友听到我们就是这些大人在讲一些就是不正经的东西，让小朋友就是不小心不理性消费，所以这次我觉得我想走绿界，我们就安详的走绿界就好，我们就连3枪可能就不走，对，我们就真的就走绿界。但是我们在拔的那个当下，我是不是就连感谢就是谁又拔了一道，感谢2820哪一位大佬的赞助，我是不是就连这些都不要讲，我就什么都不要讲，我就谢谢，谢谢，谢谢，对，我谢谢几次就代表被拔几次，是这样子吗？是这个意思吗？对，我们这是全面绿界，对，就是全面绿界，那我们就可能连，因为毕竟我们3枪的这些东西都不能摆，就可能小3枪您好，或者在旁边吃兔兔的这个小3枪左下这个我也必须移掉了，那不如我们就全部走绿界，这样简单多了。而且很像绿界，大家在上班时段要玩要丢也比较快的样子。要不要拉2倍老师？可以耶！我觉得我只要被拔了起，我觉得可以拉2倍，一起来陷害我团队。所以我知道你们台下看的是可以讲，不然你们所以可以讲吗？所以就是我在想说，是不是我就连讲都不能讲？你要是成年人，今天来 Happy 给我走，别给我站着出去，多少都比你对啊。不是，我担心不是很牛吗？
我知道你最喜欢你的碎花小姐，但是像碎花小姐跟姑姑小姐都不能上工，然后我是不是变成说我连念都不能念？所以我就连带感情情绪价值，哇！谢谢你们赞助的这个彩虹，哇！连续3道我的天哪，真是太棒了！感谢你们又打了3道的气之类的这些情绪价值，不是不能吗？不是会被侦测到吗？女生赶稿压力也很大，我觉得我被牛妈呛，但是我觉得靠北牛妈每次呛我都觉得好好笑。牛妈，你不要每次呛我都呛这么好笑好不好？上班偷摸鱼斗内就讲是没有问题。好，这样子的话就变成说我就可以很有情绪价值的看着绿箭的后台，然后很有情绪价值谢谢你们的斗内，而且你们又最喜欢在斗内的时候就是留一些奇奇怪怪的字眼，不是吗？是不是我现在身体好热哦好，可以就砸情了的旗，我们立就立。你们觉得什么时候立？今天立吗？还是明年？不是明年，不是明年，对不起，还是下个礼拜再立？你们觉得呢？一旦立了，应该就是按照惯例当天拔。你们觉得什么时候比较好？观众没有因为斗内获得金钱上的利益，所以是所谓金钱上的利益又是什么意思呢？请问黑箱书记官，观众没有因为斗内获得金钱上的利益。小妮妮，你应该不会想看猪猪很奇怪的那个要勒不勒的情勒酒杂台，应该是不会。小妮妮，你应该没有像他们很奇怪，他们就连36道彩虹旗都拔得起来，就只是为了想看我酒杂情勒，他们真的很奇怪。对，现在不能常留言，只能精准吐槽。没关系，牛妈辛苦了，应该也是工作真是非常非常的忙碌。谢谢牛妈过来，就是把握时间精准吐槽。只是讲感谢斗内，但没有提及利益。没有提及利益，那我可以说谢谢你们的这个斗内，让我更加的精明干练了。那这个利益回归于我自己的精明干练，这样是可以的吧？我看不到彩彩，把它崩掉。明年我是获得了拔旗的快感，好，所以就是斗内比较有实质商品的意思。谢谢我各位就是严谨的，就是法律小天使们，谢谢你们，谢谢。外地限制就是赌博行为，这个在规则上超严的限制。不喝酒不知道吗？对呀，小妮妮，我也不喝酒，他们好奇怪哦。只要有金牛获利就没有问题。其实想有人去叫老板来，你们真的好。那这样子的话。这样子的话，你们是我在想说，会不会要今天速战速决，还是说我们就干脆延续到可能下个礼拜，可能大家17号普发完这个东西要玩再来玩之类的。对，知名概念是违法风的，为什么知名概念是违法？知名概念犯法了吗？没有获利，但也不可以撒谎。不是，我觉得我还蛮知名概念的我觉得我没有撒谎啊！你看着我的眼睛，你们看着我眼睛，一副精明干练、透彻明亮的眼睛，不是吗？观众没有因为斗内有金钱上的利益就没事你们顶多获得了拔旗的快感，这样子对你们也很像。好，如果这个可以不称为利益的话，很像就可行太好了，太好了。我觉得今天速战速决会不会太快？你们觉得呢？看到记忆体不足，然后会不会就速战速决？今天会不会太快？如果太快的话，我们就延到下个礼拜。有眼神。赌博是指行为，博指的是金流。赌和博两个条件都要满足才会被抓。其实我不太懂赌跟博所以好，这样子也不要懂也比较好，因为反正这样反而不会被抓。你们看，我叫你们看我透彻的双眼，不是叫我看我眼屎。下个礼拜 YT 就会出规范了吗？今天速战速决，就有人去打电话，要打什么电话？你们要去打什么电话？
好啦，九杂情了，我们今年真的可以来立一下。然后我觉得算是感谢大家一路上就是不离不弃的支持的猪猪，所以今年度不会有36道棋这么夸张。对，36道棋实在是太困难了，我们就是反转一下63道，你觉得怎么样？没有啊，开玩笑的啊！这不是我们新秀二吗？一定要上来有新秀二。我们刚才在讨论，就是你改的那个九柱青烟，这才是太好笑了。然后今日はちょっと厳しいじゃん。そうそう、やっぱり厳しいね。じゃあ約束するね。来週しようね。民调唯一支持主题卡。我劝你们哦，那这样子的话，我们下个礼拜就约一天，我们就那天来拔旗。对，我们就那天来拔旗。那可能就是安排轻松的歌回之类的。下个礼拜的其中一天，虽然下个礼拜一定也很忙，但是其中一天开个台应该是 OK， 应该啦。对，如果我又没有忙到就是不知道人去的话，我看一下。下个礼拜我看看哦。好，如果是下个礼拜的话，要开这样子的台，可能礼拜4或者是礼拜5，但是因为下个礼拜也是录音为主，对，下礼拜也是录音为主。那如果真的下个礼拜我真的是忙到没有办法开台的话，那我们就延续，我们这个期不会消失，下礼拜再来开也是可以。对，总之一定会让你们拔到，你们就是准备好就对了。我们这是何等荣幸！精明，这是什么签什么东西？是什么东西？赌是指纯靠运气得利的行为，博指的是金流，也就是说金钱上的来往，两个条件都要满足才会称作为赌博。好，原来博是指金钱上的来往，其实我都不晓得博那个原来是这个意思。越多越刺激之后，越拔得越快吗？我觉得今年不要太多因为去年36道也拔掉了，对。但是我想说今年不需要这么多怎么只看到什么只有通杀？举个例子，斗内赌猪猪致命概念，因为是几率的问题，所以违规。长官，你今天很想300，对不对？你下去，你给我下去！搬用生命灵数只有36道，3加6道。我跟你讲，9道今天马上就可以拔掉的，是不是？9道今天马上就可以拔掉，这实在对我意思是太危险了。那个羞耻必须是9道以上。你们那个谁，你们那个潜水的那个谁也是要包含进去。有一位那个泥字被开头，可能9道直接给你拔起来。那个趴开头的那个福利熊之类的，也可能直接给你6道拔起来。我都算好了，9道对你们而言实在是对你们太仁慈了，对我很残忍。我想一下，9 28 9 3是多少？对，9 3是27，对不对？我为什么在算9 3是多少？对不对？9水灵宝贝，我们好有默契哦。为什么？老婆，你给我闭嘴！那跟碰是合法的，没有。18了，丢骰子，好，18了。等一下哦。为什么连火火老师也都私讯我？猪猪，你那时候那个是36道啊，我记得。然后火火老师你偷偷跟我潜水，然后还偷偷私讯我。猪猪36道，我很笑死了，火火老师还偷偷跟我潜水。来，我们真的要给火火老师啪叽一下，因为我们今年度的那个募资专案的那个主视觉图真的是太美了，而且又非常非常的百搭。感谢火火老师的贡献。对，火火老师很可爱，他都会偷偷滴我台，然后都会
就是跟我讲，就是今天我分享了什么，然后他会有感而发，有一些心得。我老师他需要私信我哦，蜘蛛是36道，对，超可爱。老师赶稿辛苦了，老师真的是我们台湾1等1非常非常具代表性的创作家，真的是赞的，我们台湾创作家都赞，让你安心。呱呱不参加，呱呱是谁啊？呱是谁？什么7749什么东西？天，对呀。好，你们等我一下。好啦，掷骰子。嘿，我觉得我计算机要拿出来。真的，一整年都没有跟大家玩这个，就是比较多数字的拔旗，突然好紧张哦。其实我觉得18道已经很夸张了，你们为什么那个时候有办法拔到36道？我觉得18道很夸张了，你们那时候到底是怎样？你们是每个年收入都千万是吗？我看了一下18道很夸张嘞，你们为什么有办法拔到36道？今年活动跟周边的确是很多，对，我觉得36道太夸张了，这个绝对不可能再开出来的数字，除非哪一天我会被你们气到，除非我可能不是当周，当年度就比较少有类似一些金流的一些活动，我才会可能开这么高。我今年我觉得18道应该差不多。年少轻狂，你们去年的你们真是年少轻狂啊！讲呱呱听不懂啊！趴趴熊，好趴趴熊，好，今年活动是。好，趴趴，你要说福利熊，听他讲福利熊我才知道。好像不在，也许可以安心一点。对，徐老现在比较忙。第一次就是13道，第二次20道，第三次27道，第四次36道。我是觉得，这是年轻人，果然是年轻人啊。就是，等一下不会有呱呱熊的名义斗，但是有可能有福利熊的名义斗。等一下，天哪，这个数字游戏真是太厉害了，救命！这个数字游戏怎么回事？吃几个月的土就可以了，对吧？可是我们家大佬好像就不晓得为什么拔完旗，他们常跟我讲说，猪猪啊，对不起，我这个月拔旗，就是真的是很紧迫，我可能只能从那个经理资格升上那个以示主总裁资格，不然就是猪猪家里的以示主总裁可能只能省吃俭用，我可能吃不起竹间，我只能吃海底捞。猪啊，最近好穷啊，我就西体可能吃不起，好难过，我只能吃芦丝葵。我也好想成为大佬，你知道吗？成为我的高级会员，基本上来财哦，带财哦，欢迎大家加起来，1个月3200、3600，保证你财来一路发。继续福利熊，反正现在我还没力气啊，他又没有办法惩戒我，对不对？他没有办法惩戒我啊。好，谢谢我们的黑箱书记官，真的是记得很清楚。我们的第1年13道，第2年，第二次20道，第3次27道，第4次36道，好可怕，怎么是倍数成长？好。那我觉得我们今年度我们就宽松一点，对你们大佬而言，希望这个数字对你们而言不会太过于屈辱。对，感觉很像其中几位大佬一次就有办法完成，但是我觉得我们回归初心，我们第一次13道嘛，然后第一次13道，然后第二次20道，我们就折中。好，这一次我决定了，我们就真的是很宽松，很瞧不起你们的，这样，我决定就这个数字就好。锵锵，不是，我想打出去有点后悔。我可以收，
我可以收回吗？等一下，我现在想了一下，不对，我打出去之后发现好像有点太少。等一下，完蛋，很像有点，对不起，很像有点屈辱你们，对不对？好啦，泼出去的水，好讲出去的话，就跟泼出去的水一样。我们今年度回归初心，因为今年度真的跑太多大活动了，好不好？真的15道。说到做到。虽然说可能对你们大佬而言，打过36道的你们真的是太屈辱了，对，但我觉得我们今年和平一点啦，好不好？对，2820，对2820，有啦，截图的部分你们可以，对，就截。好了，今年可能真的难度降低了，反而不晓得会不会变成大家反而就是没有动力要去拔了。对，反正今年就是15道，真的15道。然后如果有的话，我们就真的就是录小小的酒杂情了，1年1度的。对，猪猪基本上不碰酒，也不开酒杂，也不请了。对，但是今年度如果按照往年还是有办法让大家拔起来，那就一起来同乐吧。对，能拔不起来就拔不起来啊，顶多圣诞节我们有其他的活动可以庆祝。对，因为别忘了我们专辑发行就是临近那个时间哦，所以有太多值得庆祝的事情了，为大家留下一些钱。我们今年15道，只要有拔，我们就酒杂情了庆祝，顺便可以庆祝我们的专辑发行。对，已经截图，对，1到2820，我们今年就是全走绿界，好，全走绿界。讲出去的话，就跟烤好的猪，什么都怎么讲出去，就跟烤好的猪一样。对，总额42300，谢谢我们黑箱的书记官。到下礼拜几？我觉得就是，其实我觉得今年度我们宽松一点，因为，下个礼拜基本上猪猪可能。如果有机会开，我希望还是可以开，跟大家一起同乐那个瞬间。只是因为最近要录音行程实在是太忙，所以问一下大家，你们是想从今天开始，然后就丢绿界累积，只要有到15道，我们就算解锁，还是说希望可以有当下猪猪的情绪价值啊？这是哪一位大佬？感谢你的1道，哎呦，真的是非常幸运的才好呢之类的，及时给你们这个情绪价值的话，可能要等到我下礼拜开台。但是呢，如果是从今天开始的话，就是累积的那些东西，一样会在我下次开台的时候一次念给大家。对，大概是这样子。那到下礼拜几哦？怎么办？要到下礼拜几？1个礼拜的时间吗？如果要从今天开始算的话，就可以1个礼拜的时间，感觉大家是比较宽裕。对，因为有些人可能没有办法跟到当下的直播。对，那如果说要当天就解锁的话，可能是下个礼拜的其中一天开台。对，那我们就以当天为主。就是当天有解锁15道，那我们就是解锁这样子。对，但是我总觉得，如果是以当天来讲的话，对大家来讲应该是比较苛刻。对，那不如就是说，我们就期限就是大家宽松一点，就1个礼拜的时间，然后你们想到就丢，然后我一样会在开台的时候给你们满满的情绪价值，知道没有？这种情绪价值，不如录音直接丢 DC。可是录音直接丢 DC 的状况，好像也不是不行好像也不是不行。对啊，所以看大家想要开台直接有反馈的情绪回馈的情绪价值，还是说就是1个礼拜，那我们就期限只要15道有解锁，那我们就刚好圣诞节档期我们专辑发的时候，可以来好好的请了酒杂庆祝一下这样子。对，这个猪猪就都还蛮 free 的，因为毕竟我最近真的忙录音，比较没有办法常开台。好，但是说好的15道不会收，对，就是15道。但是大家宽松一点，大概是这样子。可是其实我觉得大家应该会比较喜欢，就是在开台直接就是有即时的情绪价值啦。我在想，而且还只要录1次就好了。不是牛妈，我这个是非常公平、公正、公开的，就是我们还是要署名嘛，署名不是比较有那种10倍下流的感觉嘛，对不对？如果是署名的话，
是不是就直接尊爵不凡的丢到 DC 私讯，这样子更加的尊爵不凡呢？是不是？对，这个就是我们可能在录音期间不常开台，我们回馈的情绪价值就是 DC 录音给尊爵不凡的大佬直接丢私讯，哇，这样更加的尊爵不凡。对，但是大家可能就不晓得说到底谁有丢什么这样子。好，黑箱书记官偏开台人多一点，然后这样子才有精华可以剪吗？好，的确这样是比较热闹。对，的确这样是比较热闹啊。现在想起来就觉得还蛮神奇的。你们到底喜欢我请了你们什么啊？等一下，大华你在署名，你那个署好好打字。今天还没剪迪卡的精华哦，没关系啊，这都是充满了各种精明干练哈，不需要。开台湾满一道场。长官，你真是太会了！长官，你真是太会了！我这样子，我必须要唱15次《Sakura 高虾》。好啊，来啊！完蛋了。可以，而且我跟你讲，我不用音效，我就直接唱给你听，现场唱，每一道唱一次，怎么样？好不好？这是我对台湾。原创音乐的支持，本地调性第36届金曲天后 ，AKA 本届年度专辑的获奖人，这是我对于这个立调性的致敬。为了他，15道彩虹，我可以为了你们唱15次。我们这个文化传承非常的重要，可以，长官，你真的好黑，长官。你真的吹开来是黑的，你们怎么这么会玩这些东西呀？可以，为了文化传承，我可以，没有问题。咱要顶贺啊，15道，每一道唱一次，可以，每一道唱一句樱花感谢，可以。知名干练深草这边，我依旧知名干练，谢谢。对，还要清唱版本，我就唱15次。神灵宝贝，你不要再加码他们了。神灵宝贝，我想想哦，你们会想听整首吗？如果15道到了，其实直接就唱整首给你们听，我觉得也是可以耶。对啊，皆大欢喜。因为你看，对不起，15乘以30等于多少？好啦，其实，不对啊，这样子5道其实就有办法唱整首了。对，唱一次，我觉得可以就延续成，最后完整的一首歌，就拼成一首，你们懂吗？这样就是点歌费啦。对，所以我觉得好玩欸。就是说只要有1道，然后我们就拼凑成那首歌。好。30秒干脆唱完老鼠我觉得可以耶，就是慢慢的拼凑，然后最后15道到了，好啦，我们就直接把这首歌直接在线上也可以唱给大家。对，感谢大家，可以呢。对啊，我们在 V-Stage 演唱会第一次解锁了 Sakura 刚虾，该在线上解锁了。每一道彩虹一正上，没有，对。你们这样会让我想到之前的彩虹歌会。我之前彩虹歌会也是没有办法下班，对，因为已经唱到不晓得要唱什么彩虹了，你们真的也是很夸张。可以耶，谢谢你们的点子，谢谢黑心的长官。总之15道解锁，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樱花感谢，对 Sakura 刚下。但是如果只有解锁1道、2道、3道的话，我们可能就片段去唱这样子，对。好期待哦！谢谢你们的期待。那这样的话，果然还是大家开台一起玩比较好玩。那我们就暂定下个礼拜。我们先约起来下个礼拜5的时间。对，下个礼拜5的时间，我们就来15道。我也在我的行事历解锁15道解锁，15道解锁，1年1度的。
15道解锁1年1度的情乐酒杂后啊，不好意思。不过大家量力而为吼，因为毕竟真的普发其实钱真的也是很珍贵，所以还是希望大家量力而为吼，大家好玩就好。1年1度情乐酒杂，配信就跟往年一样啦。其实我们在解锁这个的时候，其实大家就好玩就好，对。但是不得不说，开台的时候真的比较好玩。开台的时候大家很像杀红眼的，你知道？好，总之跟大家约定好了，就是15道，然后下个礼拜的21号，我们一起来解锁。对，那开台时间基本上就是中下午，对，这个就跟大家约定好了。哦，天哪！一转眼又这样子一路忙到年底，然后这一次的解锁很有意义耶，我们结合着对我们这个台湾台语文化传承的部分，可以。刚放学吗？我是卡泰萨吗？加上署名的话，后面就变成了感谢某大佬。对，这个他哇，这个还不错。我只能说，你们真的不愧是你们，比我还会玩，比我还能玩呐、你各位，被感谢。这个好，这个我们再看一下下个礼拜怎么玩。不过是一次录完，然后署名感谢之类，还是然后放下载。哦，我们可能因为是那个啦，因为我们是当天就是要在配信上面做解锁，所以就不会有录 DC 的状况了。我们录 DC 当初是在想说，是不是我们这个礼拜就是期限宽裕一下，就这个礼拜。那如果说是这个礼拜在我没有开台的时候大家有丢的话，那我的可能比较口语上的回馈就会变成录制 DC。对，但是如果现在我要开台的话，那就不会是录制 DC， 也就直接我们在开台的时候，我们就当天解锁，对，当天嗨这样子。长官，这里面有热线就觉得不一定啊，因为现在有些大佬现在都很忙。那21号基本上就是有缘人看到就过来解一下拔一下，然后没有缘的大佬就可能就不知道这个活动。对，因为毕竟最近猪太忙了，他们也不晓得我有力骑啊。对啊，因为我今年度真的很忙，基本上没立什么旗对，但莫名其妙会被拔掉那个旗，对，一定是我被盗账号。一定是我被盗账号，就出现线上节目明线。哦，好，可以啦，那个是可以打出来的。对，那个我们就是在节目的尾端，我们明谢感谢，就是被感谢名单。对，哦，这个被感谢名单我好喜欢哦，谢谢大哇！我还不跟你们玩回去，什么有什么缘的什么有缘的大佬吗？远的大佬吗？对，好，对，21号的大家有缘，嘿，有缘的话就来解一下这样子。而且基本上我都是很像规定是在我下播之前，是不是？很像是这样，对，所以有缘就来吧。对，没有缘的话，就是你当天如果早上先丢也是可以啦，我们就以当天或者是12点过了，21号的凌晨也是可以，我是觉得这样是 OK 的，对，赞助方明路，被感谢赞助方明路这样，很好，我要买回去，对，不能只有我受伤，对。真显大德，好啦，今年真的就是15道了，真的回归初心。对，初配信的当年让13道，然后发现为什么你们有办法解锁的这么快，然后才渐渐有些倍数成长。对，但今年我们真的跑太多活动了，我觉得今年15道有的话，我们就皆大欢喜，一起庆祝就好了。对，谢谢你们大家，被说出感谢，我有办法感谢你们的话，哇啊，那你们可能低的就是这是一个老公，不是老婆了，对，真的就是南沙渣男的频道，你们低了这么久才知道说真的是南沙渣男的频道，对，这是喃自语的频道，对，大家一起互相伤害，对，我就最喜欢跟你们畅销，然后最后伤害的都是我这样。好啦，谢谢你们，我觉得最后啊，我们还是要来
割一下嘛，对不对？我们还是要稍微的迎合一下我们不要有标题诈欺的这个嫌疑，毕竟最近 YT 抓得很凶啊。来，我们今天还是最后，我们来割一下吧。开启我的 echo， 虽然说可能没有 echo， 我也不晓得怎么开启它，但是没有关系。请问你们有听到 echo 吗？请问你们有听到任何的 reverb 吗？我这边听不到，好像没有的样子。哎，你们有听到任何的 reverb 吗？啊，等一下，我为什么脱掉衣服了？我不是要脱衣服，等一下。哎，我的麦克风，好，等一下，你就好好拿麦克风，为什么要脱衣服？等一下，好，我们割一下，为什么？感谢跟难上加难有关系这不知道啊，这一定是他啊，就是那个刚刚也被盗账号，然后这我什么都不知道。感谢是一件很棒的事情，对，能够被上被感谢名单是一件更棒的事情。之后再做一次歌单，没有了。等一下，我不知道怎么开 reverb， 对不起，因为那个我们可爱专业的草草替我调完音之后，然后呢，我又忘记问他 reverb 怎么开了。请问有 reverb 吗？还是没有嘛？对不对 ？Hello， 请问现在我有 reverb 吗？好像还是没有嘛，对不对？好，那算了，我放弃。等一下。我刚刚按错那个键，我的歌单不是。我们今天还是有歌，我们不行，我们要做一个诚实的大人。对，毕竟像 YT 的规范这么保护小朋友，我们要成为一个让小朋友觉得骄傲、可以追随的主播，对不对？有什么？好，那我们就好。我们要迎合时事的主题，这首歌就叫做普发1万。祝福大家都可以顺利普发到1万之外，不管你们花不花、用不用，然后总之呢，祝福大家可以愉快的将普发1万变成喜欢的东西。谢谢大家，普发1万。我不羡慕太阳。对不起，等，我再把伴奏再大声一点，我发现我听不太到伴奏。对，不好意思，我们普发1万再一次。我们要迎合时事，我们真的非常恭谦的来迎接这首歌。这首歌最近实在是太具代表性。然后你们不要再聊天室揍我，我现在的心境要回归到这首普发1万很神圣的心情，知道吗？草草最近叫人剧场上可以拿来用，反正我的 reverb 就不见了。好，总之你们就是当做有 reverb 来听就好了。好，我们要很神圣的迎接这首歌。最近这首歌很忙，阿令也很忙，对，我们很神圣的来迎接这首普发1万之歌。我不羡慕太阳，照不亮你过往。有些黑暗，我们都一样。我太嫉妒时光。
能离开的大方，不用开口，也就无需躲藏。有一种悲伤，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过往，陪伴我呼吸，决定我微笑模样，无法遗忘。有一种悲伤，是笑着与你分开，4年却背对背张望，剩下倔强，剩下合照一张。成为彼此的路，多向往，怎会失去方向？有一种悲伤，留在我过往，无法遗忘。有一种悲伤，是你义无反顾让爱成为我身上的光，给我温暖，这不准我遗忘。有一种悲伤，我想要与你分开4年才背对背张望，你是所有，你是合照一张。哦，这首歌要憋笑好痛苦。然后剩下合照一张，这个摆在 B stage 前面的话就很搭。有一种有一种被赏，对耶，有一种被赏赐，无法遗忘。好啦，谢谢，不好意思。而且猪猪最近喉咙的复原期稍微有点沙哑，都很正常。对，就是我现在不会太操我的喉咙，因为毕竟我们接下来11月还有很多很多的录音行程。对，但是今天一定要跟大家玩一下这个普发1万的梗。好啦，谢谢你们大家，我先把麦克风收起来。对，果然，我以为我不会笑场。但是没办法，聊天室背叛了我，我还是必须笑场。有一种悲伤，要领到钱就要上缴。对，我相信很多人其实普发到1万之后就马上就要上缴，但是不用上缴的人，我只能说非常令人之羡慕。对，然后如果说您愿意普发到1万之后上缴到本次15道彩虹，然后解锁真的是1年1度很莫名其妙那个要乐不乐的情乐解锁台的话，真的是感谢有你，感恩感谢，刚温刚下都啦哈，别笑超难受的好不好？有一种被伤被刺的伤麻汉底，所以哥布林你不用上脚是吗？这样真的是还不错哦。还要静养为主，等一下注意最近不要喝冰的哦。谢谢飞翔之梦，其实我很少在喝冰的，我只是偶尔很喜欢喝珍珠奶茶，可是我都会去冰，可是那个其实还是冰的啦，还是要倒贴万马元升级电脑。
好啦，谢谢你们大家，我们今天完成了歌，又完成了杂。领到钱没人催缴，这样不是很好吗？领到钱没人催缴，不是超好的吗？哦，好，谢谢你们大家。来，今天跟大家聊好多哦，感谢休息时间，感谢有你们，我这真的是非常珍贵的休息时间。然后一转眼忙到了年末，谢谢你们提醒我，就是该立起啦，我们的酒杂情乐又要来一下了。对，啊，果然是我家面线们，还得是你们呐，那些回忆全都炸出来了。知道内伤怎么来的吗？不是只有你们受伤啊！我每天不是每天，我每次在歌回的时候，你知道多内伤吗？之后决定放弃不看聊天室，又觉得不对，我还是想知道你们到底在干嘛，所以就练就了即使内伤还要继续唱的这个成就。有一种悲伤留在我户头普发1万，有一种悲伤是你义无反顾让碰触你身上的光有温暖。给我温暖879，不止1万哦，我们这次拔起大概4万2吧。对，总觉得这个数字对于你们各位懂做的实在是非常的侮辱，非常污蔑。对，但是意思参加一下15道啊，意思。领到钱之后就不能开，你知道？所以你知道我跟唐氏的差别真的没有钱。好，谢谢非常之梦，非常的人，非常的本土。好啦，我们来找一下降落地点。我喉咙真的要休息，不能再讲干话。只讲干话真的好舒压哦。来，我们来找一下，我们要降落到哪位米鹏鹏那边去呢？也感谢今天聚集在猪猪频道陪我一起开台的大家，我最近真的很难得可以有时间开台，有机会撞到猪猪，真的是缘分呐！你各位兄弟呀！然后我们的专辑录制也是非常非常成功的在路上了，对，在路上，对，请静待我们可以很顺利的在12月底发行，然后15道如果有机会解锁，我们就12月底发行的时候顺便一起9折，不是9折，我在讲什么？离9折酒杂请了一起庆祝一下，真的是开秘鲁庆祝啊！我不会喝秘鲁，不行，就是我们那个募资专案不是有那个很本土的那个什么酒杯啦，我可能会倒那个水果酒进去啦，跟大家真的是举杯干杯哦。那个这一次如果75C 大佬有跟我们一起冲募资的75C。然后一拳特点的大佬，就是75C 大佬 AKA 一拳特点大佬，就可以获得我们非常非常本土的啤酒杯，然后冰块，我们非常感到有助的环保餐具，然后以及开罐器。这是当初猪猪在那个第4台电台点播台的时候，我们跟你们约定好，如果15道有过。那就用我们这次的募资专案的这个酒杯跟大家举杯庆祝，然后顺便庆祝我们的专辑顺利发售。那目前我们这个月是非常非常关键月，所以我的喉咙也是刻意有，就是不要让自己喉咙有太多说话机会，因为我只要一开台就会扒着你们一直讲话嘛。对，那但是因为这个月太重要了，所以我其实有刻意减少我开台次数，就是要把这个专辑先安置好，所以喉咙要养好。因为我只要一开台就会想一直跟你们聊天，然后喉咙就又使用过度。对，所以这里就约定好了，我们就15道解锁，我们就在酒杂情乐用这个非常屌逼的这次的回馈专案跟大家举杯，然后里面会有水果酒，我不会喝秘鲁，因为秘鲁太苦了，太没办法喝了，对，我只能喝小朋友水果酒，大概是这样子，对，就这样。所以有谁降落吗？你好，欢迎啊，是希尔的降落吗？いらっしゃい，有9折0 9折。希尔いらっしゃい，这猪猪的舌头对只能喉咙优异，我们也恭喜我们这次是有入围今年我怎么那个喝了也倒酒，那首歌真的超级好听的，跟 BB 一起做的，超级好听。对，
什么猪血糕接着可以不要吗？一下安详一下。我觉得安置跟安详是一个很棒的词，所以我常常喜欢在我频道上面把它使用出来。对，期待专辑，谢谢。而且我要跟大家也跟大家就是宣传一下，我们希尔有自己的北流专场了，我开给你们大家。你们等我一下哦。我先设定一下，等一下要降落去哪里，然后，等一下降落去哪里，我随便设定好了。去哪里？加古列尼西欧，好。然后希尔这次有很厉害的那个北流的专场，我给你们看一下。等我一下哦，希尔。马上好，马上来。这个购票页面，我直接贴给你们一下，这是超帅的。这里，对，你们看一下。小展演听 LA 是不是？好，我们希尔要上北流了，快点大家票买下去支持希尔，因为如果票卖完，他就要吃芋头1个月了哦，我的艳遇姐妹，这个期实在是太棒啦！我们这个芋头一定要吃起来，我们现在只要有希尔那个售票完全完售，他就要吃芋头1个月哦。希尔，我们冲起来，一定要让你吃到芋头，对不对？对，北流专场，对，3岁真的是超赞的。然后那个主视觉图我给大家看一下，超帅。等一下，我截这个图好了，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哈。我觉得那个在 B 圈优秀的创作者，真的要好好的给他们大大的推广，因为原创这个东西，其实在台湾不管在哪里都很难做。就不管是漫画圈啊，然后动漫圈啊，绘师圈，其实基本上大家都是在燃烧自己的爱情，对，在燃烧爱啊，对。然后希尔又是很优秀的创作人，我们一定要让希尔的歌曲让更多人的听到，超赞的。听说他很饿，非常痛苦，我们这次要让希尔痛苦起来。对，我们快点买爆，然后让希尔可以吃1个月的芋头，然后让他痛并快乐着，这真的是痛并快乐着。大家支持起来，真是超赞的，超赞！希尔一定要达标，一定要吃到芋头，知道吗？超赞的，上芋头。好了，谢谢希尔的降落。然后什么手你我姊妹啊，胖鹅啊，大巴掌，有这首歌吗？有这么神奇的一首歌吗？猪猪怎么不知道？好，谢谢大家的降落，谢谢希尔的降落，因为刚好猪猪要让喉咙休息了，就最近开台时数比较少，然后又不能讲太多，但是今天又不小心跟兄弟聊太多，我快点下去，不然我等下可能会被大宝老师赶去休息。对，谢谢你们，就是好，猪猪专辑也会加油的，谢谢，我们一起把喉咙养好，把身体养好，可以走更长更远，陪伴大家。对，一起努力。对，希尔赞，大家一定要支持起来。我们希望那个下个月他就可以那个痛并快乐的吃芋头1个月了齁，好不好？好啦，我们祝福希尔，谢谢你们。那么我们先来切一下片尾的部分咯，谢谢你们大家。我们没有意外的话，明天 Y-Force 的连线活动见喽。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降落咯，我们要降落去哪里？我刚刚设定了哪里？我看到希尔太开心，我一下失忆，我要降落去哪里？很像是蕾蕾那边。それではまもなくレレちゃんの枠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ので、シートベルトしっかり締めてください。我们即将降落到应该是蕾蕾那边哦，虎鱼雷那边。好，我们看一下是不是降落到那边。如果不是在那边的话，对，代表这个机师降落错国家，不好意思。对，粉红色霓虹灯的高雄，那个时候我们在那个高雄流行音乐中心的 B Stage 演唱会当天刚好。
我们高雄变成了粉红色，就是我们麦麦市长给我们高雄人的惊喜，以及 Blackpink 的惊喜。对，所以那个时候泡泡老师也替猪猪把我们的场景变成了粉红高雄，真的超级感谢泡泡老师，泡泡是我的超对，所以呢，这个场景我们就留到现在继续使用着，谢谢泡泡老师。我这干什么？好啦，那真的是明天见了，我们降落到雷伊的频道喽，大家拜拜拜拜。